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欢迎加入我的 Patreon 会员，尽享有声书的独家魅力。作为会员，你将获得以下特权：提前收听、抢先体验最新有声书、会员专属内容、享受只属于会员的独家故事、投票权利、参与投票，一起决定下一部作品。点击视频下方链接，成为 Patreon 会员，或者去应用商店下载 Patreon， 然后进入 Patreon 搜索海量有声书。一起探索语言的魅力，开启独特的听书之旅。期待在Patreon与你相遇。第221集。傍晚，季智慧来了，他颓废地瘫坐在江云飞让季远琴坐的长椅上，脸上乌云密布。啊，我去了，但是扑了一场空。姥姥说我娘前两天已经嫁人了。我想去看看我娘，但是我姥姥他们怎么都不说。说到这里，季智慧嘴巴一边开始抹起了眼泪来。你们说我以后是不是再也见不到我娘了？大家都放下了手中的事，围过来安慰她。怎么会见不到？你不知道你娘在哪儿，可是你娘知道你在清溪村呢。他以后得空啊，肯定会来看你的。对啊，哪有当娘的不爱自己的孩子？季芷柔深有感悟，他娘就算神志不清楚了，也一直惦记着他呢。现在他有了娘的陪伴，别提多开心了。也没几日啊，怎么那么快就嫁了？嫁的是我们之前撞见的那个男的吗？姥姥说是的。大颗大颗的眼泪从季智慧的眼眶中滚了出来，越抹越多。季智慧是真的伤心了。都是舅舅的错，一直逼着我娘嫁人，我娘也是无可奈何。江云飞叹气，这就是封建社会呀，女子对自己的人生没有掌控权。季智慧再伤心也没用，冯氏出嫁的事情已成事实，她哭过一场之后就回家去了。女子出嫁那都是从娘家出嫁的，金娇把屋子和酒肆都卖了，也没有娘家，总不能在祖宅出嫁又嫁到祖宅吧。更何况出嫁之前新人是不能相互见面的，所以在金娇出嫁的前夜住到了江云飞他们家里。之前季明他们住的棚子还没来得及拆呢，李氏帮着收拾了一床被褥，让金娇在里面住上一晚。他的两个孩子则留在了祖宅，暂且让孙氏带着。为了招待这位娇客，李氏下厨给张罗了好几个菜，有鱼有肉，十分的丰盛。哇，真丰盛。姐姐你手艺真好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们。金娇说话嘴甜又客气，给人印象十分的好。客气了，床已经给你铺好了，要是还有什么需要的尽管跟我说就是了。金娇烟波微转，丰腴的脸颊上显出了一个妖娆的笑容。姐姐不给我介绍一下家里的其他人？哦，这是我儿子季远清。哟，长得可真是一表人才，也不知将来哪个女人会那么走运得到他的垂爱。金娇丝毫不隐藏对季远清的欣赏。你夸奖了，那这是我儿媳妇云飞。金娇一愣，旋即掩嘴笑道：没想到那个幸运的女人就在我眼前呢，倒是我有眼不识泰山了。这是我侄女。金娇媚眼望着季芷柔笑着说道：我们之前见过，你是季明的大女儿，听说他的第一个和离的妻子也在，怎么不上桌来吃饭？季芷柔拿起筷子开始夹菜，一脸的冷漠。不用提到我，我们将来不会跟你有交集的，我跟我娘一块儿是不会回去的。
金娇撩着她柔软而秀美的长发，一股香味蔓延进了在座人的嗅觉范围，甜腻腻的香味让人不禁挑起了眉头。哎，话也不是这样说的，等将来我嫁给了你爹，我自然是十分欢迎你回去的，无论什么时候都会欢迎你的。季芷柔低头吃饭，对于金娇的示好并无反应，气氛一时变得尴尬。李氏连忙说道，快开动吧，放久了就不好吃了。各种吃饭的声音响起，季芷柔飞快地吃着，然后给安氏打了一碗饭菜到屋里去吃。金娇胃口不小，吃了好些菜才放下了筷子。他伸手摸了摸胀起的肚子，唇红齿白地笑道，哎，吃得真饱，姐姐你的手艺真好。他腰一挺，桌子都要让他丰腴的身材顶得挪了几分。江云飞看着眼睛都瞪大了，金娇的脸长得虽不是极美，可这身形还真是珠圆玉润呢，让他这个货真价实的女人都想摸上一把。夏日的夜里闷热，李氏烧了烧水，大家一个个轮流沐浴。江云飞早早地洗完了，捧了一块西瓜到卧房里去吃。卧房里熏了香，香香的没有蚊子，哪儿像之前一个不留神就会让蚊子在胳膊上咬上一个大包。吃吗？江云飞拿木勺舀了一大块的西瓜送到纪远清的面前。纪远清放下书本，黑眸望来，笑了笑，随后点头把西瓜吃掉。嗯，真甜。运气好呀，买到的是一家西瓜甜的瓜农的西瓜，来再吃一口。纪远清低头刚吃进口中，就听见外头屋里李氏喊道，远清啊，快去沐浴吧，热水烧好了。纪远清放下手中的书，起身应着，哎，来了。他走到衣柜旁，打开了衣柜，借着烛火望着里面折得整整齐齐并排一起放着的衣裳，唇上勾起了一个笑来。他伸手拿了一套换洗的衣裳，合上衣柜往屋外走去。身后江云飞还在吃着西瓜，顺手翻着他的画本子看，在烛火照影下的眼珠子转来转去，灵动极了。纪远清拿着衣服刚跨出堂屋的门，迎面就撞上了一团软绵绵的，一股甜甜腻腻的味道钻进了他的鼻子。他倏地后退，借着微弱的烛光看清了来人，原来是金娇啊。哎呀，真不好意思，走得太急没看清楚人，没撞疼你吧？没事。纪远清侧身站着，让出一条道来。金娇突然伸手袭上了他的胸膛，纪远清见罢慌忙的后退，眉头倏地皱起，哎，你做什么？反应那么大做什么？我就是想帮你看看有没有撞疼啊。他的话刚落，整个人像是没了骨头似的直往纪远清的怀里撞。好哥哥，你长得可真是俊啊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22集，纪远清有点不敢相信眼前发生的事，金娇竟然在向他献媚。纪远清不由得打心底涌出一股恶心感来，他用力推开了金娇，大步地向外走去。他进了厨房，哐的一声把门关上。屋里的江云飞听见门重重的一声响，不觉奇怪地抬头望了一眼，然后见没什么其他的声响，又把注意力回到了他的画本子里。江云飞吃完了西瓜，翻了大半的画本，纪远清才沐浴完回来。他进屋来，往床上一躺，准备直接睡觉。这就睡了？时间还早呢，不是说马上就要乡试了，要抓紧时间读书吗？啊，今日不看了，明日早起再看吧。那你先睡，
我还要看一会儿。江云飞埋头继续看着画本，他正看到有意思的地方，没想到古代人写各种故事也是一把好手，特别是一些神话故事，让他看得爱不释手。夜深，四周静寂，屋子里熏过香，又挂上了蚊帐，一点蚊子叫声都没有。旁边的人呼吸浅浅，早就进入了梦乡。纪远清却怎么也睡不着，自然是被气的，真是荒唐，大伯怎么能娶了这样一个女人为妻呢？江云飞梦呓了声，突然翻身过来，把头枕在他的头上，温温的呼吸喷到他的脖间，怪痒的。纪远清往外挪了挪，给他让出了一点位置。热死了。睡梦中的江云飞低喃了一声，话落，一条白玉般的腿从脖背中抽了出来，横搭在了纪远清的身上。纪远清还想再退，可再退就要掉下来了。唉，纪远清无奈地叹气，看来以后换床的时候得做一张再大一些的床了。月光透过窗户洒进屋来，好像在屋里点了灯笼一般，一切都能够看得那样的清楚。恬静的脸蛋，小翘鼻，一头柔软的黑发顺服地贴在他的脑后。往下一看，纪远清倏地移开了目光，脑子里蓦地跳出一个想法来。哎，他长大了。扑通扑通，他的心跳突然加快了起来。更别说云飞那条腿还在他的腿上摩挲了两下了，就好像用火石点火了一下，一连串的火苗从摩挲的地方突然串上了心头，烧遍了全身。纪远清心中慌乱地往旁边一挪，咚的一声，整个人摔下了床。纪远清按了按磕了一下的额头，坐起身来，屏息望了望床上的人，一动不动，还睡得香甜。哎呀，纪远清有种做贼心虚的感觉，他起身来把被卷下的被子捞起，放到一旁的凳子上，人往屋外走。人站在院子里，有凉风拂过，纪远清还是觉得周身燥热得慌。他走到井边，提了两桶水去厨房，准备洗个冷水澡。人泡到冷水里，果然舒畅得多了。纪远清躺在浴桶中，手按着心口的位置，还是能够感觉心口扑通扑通跳得厉害。他低下头，失声笑着，这辈子就没那么狼狈过。忽然，他身后伸出一双手来，从他的背后紧紧地抱住了他。谁？纪远清全身僵硬住，奋力起身，想要挣脱这双手。身后的人却死死地抱着他，一股甜甜腻腻的味道蔓延在了空中。大晚上的不睡觉，好哥哥可是在想我？滚开！纪远清用力掰开金娇的手，一下弹开似的转身到了另外一边，黑眸中迅速聚集着风暴。你真是够了，快给我滚，否则休怪我不客气。金娇娇笑着上前，手指头一勾，身上的衣裳倏地落地。你要怎么对我不客气啊？纪远清低头闭上了眼睛，胸口起伏不断，他抓着浴桶边的手捏紧了，他沉声地骂道：哎呀，你真是不知羞耻。金娇走到了浴桶旁，先手拨了一下水。哇，竟是冷的，难道你是半夜想我想到睡不着了？你们！一个彷徨的声音响起，江云飞呆呆地站在厨房的门口，打死他也想不到眼前这样的一幕真实的上演了。你们不要脸！江云飞怒骂了一句，扭头就往屋外跑去。哎，云飞！纪远清伸手拿过一旁凳子上的衣裳，一下子起来，飞快地套上，从浴桶里出来，追着进了屋，留下厨房里看得目瞪口呆的金娇，果真如他所想的那样，是一个极品。
屋里，江云飞气哄哄地拿了纪远清的枕头和被子，一把塞到了他的怀里。以后你不许跟我睡同一张床了，我真是没想到，你竟然是这种人。纪远清抱着枕头和被子，头发还湿漉地披在肩上，他慌乱地说道，哎呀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这样的。还能是什么样的？我亲眼所见，你简直就是。院子里，纪远清打着地铺睡在狗窝旁，团子就匍匐在他边上，挨着他一块睡。他手枕着胳膊，望着头顶上的明月，脑海中没有明月的景象全都被那疯狂的一幕给占领了。他怎么会疯狂到去亲他呢？还大言不惭地说，我想亲的是你。当然结局很明显，他被甩了一个巴掌，本来能够打地铺的最后直接被赶出了房门，不许进屋。纪远清伸手拍了拍一旁的团子，哎，睡吧，一切都等明日早上再说吧。第二天早上，李氏第一个起来，一开门，院子里睡觉的纪远清就醒了过来。远清，你怎么在院子里睡的？纪远清从草席上起来，身上盖着薄被的他穿得整整齐齐，衣带直接打了个死结。他缓了一下，睁开眼睛说道，啊，太热了，就来外面打个地铺睡。起来，进屋里睡去，等下要准备金姑娘出嫁的事情，睡在这里也太不像话了。哎，纪远清应着，卷了草席，抱了薄被和枕头往屋里走。刚走到门口，房门吱呀一声开了，屋里的江云飞和门口站的纪远清对上了眼。江云飞慌忙地移开视线，侧身让出一条道来。纪远清一动未动，目光直直地看着江云飞，半晌才叹息地说道，啊，昨晚对不起啊，你要打要骂都可以。江云飞咬了咬唇，想起了什么，又赶紧松开了，扭头背对着纪远清说道，你挡着我了。纪远清连忙抱着被子进屋来，让开路来。江云飞低着头，大步跨出了房门，对于纪远清的道歉没有任何的说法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23集。婚宴开始了，江云飞是臭着一张脸去的。他真是一点都不想去，可是全家都要去，他不去的话，李氏又要问他为什么了。李氏忙着照看新娘子，纪远清让大伯父纪明拉去应酬来客了，他就跟着纪指挥坐在婚宴的一个角落里。哼，不要脸的女人。纪指挥目光阴鸷地盯着让戏婆搀扶过来的新娘，满脸不爽地骂道，不要脸。江云飞愤愤地附和着，原先他对金教的印象不是很好，但也不是那么差，可是经过昨晚的事，他算是见识到了什么叫做不要脸。婚宴过后，以后金教还想到他们家来，门都没有。就是一破鞋。对，破鞋。纪指挥因这一张脸怒骂道，骚狐狸，骚狐狸。同坐一席的纪远叔抬头望来，笑了笑，哎，嫂嫂，你今日怎么了？怎么突然跟我姐的看法这样一致了？为什么不能？难道我骂的不对？纪指挥呛声说道，好好，我不跟你们一般计较。纪远叔算是怕了他姐了，凶巴巴的跟娘有的一拼，或许爹那么绝情，也跟娘平时总是一副凶巴巴的样子脱不开干系。拜堂完，新娘被送进了新房，酒席正式开桌。李氏和牛婶他们几个姐妹回到了这桌，但是不见纪远清。江云飞抬眸看了一下四周，原来纪远清陪着大伯父纪明一块敬酒去了。哼。江云飞冷哼了下，管他去什么地方呢，
他那么过分吃自己的豆腐就不该理他。纪明带着纪远清进酒，进了一圈到江云飞这桌来了。云飞呀，你快给他们倒酒。哦。江云飞起身，伸手去拿了桌上放着的那壶红薯酒，正巧纪远清也下意识来拿，两个人的手碰到了一块儿。一股电击的感觉从对方的手上传来，酥酥麻麻的，脸颊禁不住的直发热。江云飞倏地收回了手，让纪远清把酒端走了。他重新坐了回来，拿了筷子低头吃菜，脸颊烧得跟火炭似的。都怪纪远清，好好的干嘛亲自己呢，弄得自己都不正常了，干啥都觉得扭扭捏捏的。纪明跟这桌的人敬完酒后又去了下一桌，纪远清也跟着离开。江云飞顿时觉得周身轻松了不少。夜深，又到了睡觉的时间了，江云飞已经躺在床上准备休息。屋中的书案前，纪远清还坐在那里，拿了一本书还在翻着。你还不睡吗？江云飞忍不住问他。纪远清的视线从书本上移开，向江云飞这边看来。哦，马上就来。说完，他收拾了书本，端了蜡烛到床边这边的圆桌上。他放下蜡烛，走到床边，搂了被子和枕头过来。你干嘛去？江云飞眨巴了一下眼睛问道。纪远清像是做错事的孩子一样低着头抿着唇。哦，我打地铺去。你出去的话娘问起来怎么办？那我在屋里打地铺吧。江云飞拧着眉头说道。万一娘闯进屋来发现你在打地铺，又该乱想了。那我……纪远清的目光几近赤诚地看着他。江云飞拍了拍床，妥协地说道：睡这里吧，可是我警告你，不许再干昨晚那样的事，否则你就完蛋了。哦。纪远清点了点头，他放下被褥，摆正了枕头，似想起了什么。啊，那万一你主动亲我呢？我亲你？那怎么可能？你以为我是那种人吗？江云飞躺下，拉上了被子，沉声说道：快睡觉，吹灯。纪远清脱了衣裳和鞋，躺下睡觉。再过五日就到乡试的时候了，我要离家去柳州几日。黑暗中，纪远清突然这样说道：柳州？是不是很热闹？比曲阳县还要热闹？那是自然了，不过我以前也没去过。这次去啊，已经跟前天又约好了，随他一同坐马车去柳州。我也想去，能不能也带我一起去？纪远清沉默了一下，恐怕不行吧。一是柳州我也不熟，再者是我去考试，不是去玩啊，恐怕没工夫陪你。你就带我去嘛，我可以自己去玩。不行，纪远清依旧拒绝。真的不行，求你带我去吧，我真的很想很想去。哎呀，真的不行。江云飞鼓着小脸。那我自己雇一辆马车去不就可以了？我一定要跟你一同出门。纪远清听罢侧身望来。你这样娘会担心的。那你带我去不就好了，娘就不担心了。我不接受你的威胁。江云飞咬牙，一个人上去他确实不太敢，毕竟大千世界无奇不有，万一遇着一个恶人，那他就完蛋了。嗯，那我给你按摩，你带我去好不好？纪远清摇头。江云飞气闷地说道：那我把之前你看中的那支笔买来给你好不好？哎呀，那个我自己也可以买。不去就不去，睡觉。身旁的人当真就拒绝了他。
吹灭了灯，睡下了。关于对柳州繁华的幻想，江云飞想了很多很多，就好比《清明上河图》上画的那样，真想去见识一下呀。可是旁边的人不同意他去。江云飞想起来，举起手，一记粉拳打了过去，一下不够，再打一下，岂料手就让人抓住了。哎呀，不是睡觉吗？打我做甚呢？我在做梦啊。江云飞挣脱了纪远清的手，翻了个身，抱着被子赶紧假装睡着。第二天早上，江云飞赶紧去找李氏，跟李氏说了这事。娘，你就帮我跟远清说说嘛，让他带我一起去。正在鸡窝里捡鸡蛋的李氏一个愣神，让老母鸡给啄了一下。哎呦，你这孩子，我被鸡啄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了。我跟他说了好多次，他就是不同意。我真的想去柳州看一看，玩一玩。那我去同他说说，至于同不同意什么的，我就不能保证了。谢谢娘。早饭的餐桌上，李氏同纪远清提起了这事。上次你也带云飞一起去了，怎么这次不行了？哦，这次去柳州赶考，我是同钱天佑一起去的，同行的还有书院的一些同窗，大家都是单身去的，若是我带他去的话，唯恐被人笑话。纪远清有条有理地说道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24集，钱天又来了，与他一道来的还有一位笑起来有两个浅梨窝的姑娘。这是我的未婚妻白梨洛。钱天又如此地介绍道。梨洛，给大家请安了。白梨洛娇俏地给大家行了见面礼，气质高雅，落落大方。李氏笑眯了眼睛说道。长得可真好看，你随天佑一块叫我婶婶就行了。钱天佑立马又介绍道。啊，这是纪远清，我的好兄弟，以前跟你说过的。这位呢，就是我好兄弟的娘子江云飞，也是我的红颜知己。红颜知己？就是好兄弟的意思。白梨洛笑着点了点头。原来如此啊，屋里坐吧，别站着了。李氏请了钱天佑他们进屋。季芷柔站在窗户边上瞧着，看见钱天佑和他的未婚妻，他的脸上浮现出一抹释然的笑容。在屋中坐定，钱天佑说起这次来的目的。之前呢，就跟远清约好了，要一同去杭州赶考，所以啊，就提前来了，在你们这儿住一宿，明天就上路。放心，柳州那边的事情，我已经让人安排好了，到时候你们就住在我们家别院。钱天佑皱了皱眉头说道。我们住客栈就行了啊，不必去你那里打扰。白梨洛看着钱天佑笑了笑。每次乡试去柳州赶考的秀才可多了，这些天呢，客栈都是爆满的，还有好些去晚了的秀才呀，找不到地方住，而且就算是住进了客栈，那么多人闹哄哄的，也耽误看书。我家在柳州也有别院。白梨洛眨了眨眼睛笑着说道。可你家的别院在郊区，路途太远了，届时人多堵住了街道，恐怕会迟了，不如住在我家的别院，恰好在考场的解释院附近，走几步路就到了。钱天佑侧眸看向白梨洛，眉头微挑。我说话的时候你能不能不插嘴啊？白梨洛的脸上出现了一丝局促，他咬了下唇缄默了。江云飞的目光在他们二人的身上来回地转悠着，起初来还以为是钱天佑跟他的未婚妻关系很好，可现在一瞧啊，分明是不怎么样，否则钱天佑不会用这种口气说话的。
一番寒暄之后，纪远清和钱天佑到书案前分析这次乡试的题目，彼此交流考试的心得。这些江云飞他们就不用参与了。他乔一帮的白丽洛坐在粗糙的长凳上，十分的拘谨又无聊，便主动地问道，你要不要出去转一转？白丽洛目露欣喜，如小鸡啄米一样地点着脑袋，好呀。两人往屋外走，白丽洛微微提起她落地的裙摆，笑吟吟地说道，你家的院子可真好看，一路来就说你们家院子最好看了。还行吧，就是空得很，随便种了些花花草草。我瞧着不像是随便种的呀，你看你种的牵牛花刚好缠住了围栏，可真好看。还有院门口摆的这几株月季，长得可真好看呐。江云飞干笑着，这位白丽洛嘴巴真甜，夸得他都有些不好意思了。走过院子，白丽洛见着屋里季芷柔的身影，不觉好奇地问道，屋里的是什么人呢？哦，是我堂妹季芷柔，还有她娘。我需要去拜访他们吗？白丽洛睁着大大的眼睛说道，不用不用，他们不喜欢被打搅。江云飞的心里有点慌，因为无法预料季芷柔见到钱天佑的未婚妻会是什么样的反应。江云飞带着白丽洛在清溪村里转了一圈，简单的介绍了一下清溪村的地理位置，也顺便说了些风俗习惯还有人文意识。白丽洛很捧场，脸上始终带着高兴的笑容，还有保持着对任何事情的好奇。一同相处下来，江云飞发现白丽洛就是一个不谙世事的小姑娘，心大，没有坏心，还很乐观，是一个很好相处的人。转悠的差不多了，两个人折返回家。田野小径，张年夜一家四口提着篮子，挑着担子，迎着夕阳向江云飞他们这边走来。待走近了，江云飞打着招呼说道，张叔叔，李姨。哎，是云飞啊。李四做一副农妇打扮，背后背了一个大竹篓，竹篓里装满了清脆的辣椒。你们这是去摘辣椒呀？江云飞一边说着一边看着张年夜，有段时间不见了，他瘦削了很多。张年夜撇开视线望着远方，就当是没看见他一样。是呀，准备做腌制辣椒呢。你们家这是来客人了？嗯。江云飞点了点头，因着张年夜的关系，他没有具体介绍。大家好，我叫白丽洛，我是云飞的朋友。啊，你好，我们还得回家做饭，就先不说了，有空到姨那里坐一坐。哎，江云飞笑着应道，笑得有点苦涩。张年夜不跟自己和解的话，他怎么好去他们家做客呢？张年夜一家的身影渐渐地走远，江云飞带着白丽洛继续往家的方向走。方才那位没说话的那位长得可真好看，就是在柳州也少见她这样貌美的女子，你可知她叫什么？张年夜。她是你朋友吗？江云飞点了点头，苦笑着说道，是的，只是我们在矛盾当中。姐妹之间闹矛盾也很正常，过一段时间就和好了呀。希望如此。江云飞轻声笑道。两人到了家，李氏已经在准备晚饭了，江云飞连忙去厨房帮忙，白丽洛也想帮忙，让李氏拦着了。怎么能让客人下厨做饭呢？你去坐着休息。白丽洛只能够到院子里坐着，伸手逗一逗趴在地上玩的团子。季芷柔从屋里出来，手里端着茶壶，准备到井口旁打水给他娘喝。你好，我叫白丽洛。白丽洛见着他，立即伸手打招呼。
姬芷柔回身过来，笑着点了点头，随后抬脚去井边拿瓢舀了井水往壶里灌。白璃洛看着她，美丽的脸蛋上带着点笑意，她说道：我听说过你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25集，姬芷柔背脊一僵。啊，是吗？对呀，方才云飞跟我说了，你叫姬芷柔，是她的堂妹。姬芷柔笑了笑。是。她打了水，径直往屋里走。江云飞往厨房外望了一眼，乔白丽洛跟季芷柔竟然撞在一块说话了，而且没起什么冲突，警惕的心终于放了下来。季芷柔应该是放下了。晚饭做好，江云飞去喊人吃饭，吃饭的桌子摆在了院子里，此时外边有风，太阳也落山下去了，比在屋子里吃亮堂多了。远清，钱天佑，吃饭了。江云飞边摆筷子边往屋里喊道。屋内有动静声，片刻之后两人从屋里出来。白璃洛见着钱天佑眼睛一亮，缠了上去，叽叽喳喳地说道：天佑，我去村子里转了一圈，这里跟柳州一点也不一样。今天吃什么？然而钱天佑就跟没听见一样，自顾自地坐下，笑着同江云飞说话。白璃洛笑容渐消，一股委屈从眼底爆发了出来，落得大失了一惊。钱天佑。江云飞使了使眼色，示意钱天佑看看他的未婚妻。钱天佑就是不搭理白璃洛，他拿了筷子夹菜说道：嘿呀，好久没吃婶婶的手艺了，过于想念呢。白璃洛直接哭出了声来，江云飞不知该怎么哄。李氏经验老道，先是教训了钱天佑两句，然后去哄白璃洛。白小姐，快这边坐下，我今日做了很多菜，你一定要尝尝啊。白璃洛坐下，依旧是委屈地落着泪水。李氏给他夹菜，他才吃了两口，否则根本不夹菜。季芷柔不想掺和进来，免得跟钱天佑见面，之前直接去厨房端了菜回屋。一顿饭吃完了，白璃洛的泪水都还没止住。李氏喊钱天佑去哄哄白璃洛，钱天佑坐着一动不动，明显也是闹着脾气呢，不愿去哄白璃洛，只顾着同季远清下棋。得了，我还是先洗我的碗去。李氏也做不了这和事佬，放弃了就去了厨房。别哭了，把眼泪擦擦，钱天佑就是这种公子哥的脾气，你多多包涵。我一心为他，他却总是对我凶巴巴的。可有时候你认为的好并不是他想要的呀，哭也无济于事。不如跟他把话说清楚了。白璃洛吸了吸鼻子，哽咽着说道：真的可以试一试，总是没错。那不就是我低头了？江云飞笑了笑：那你是愿意继续坐在这里哭，还是愿意去讲道理？白璃洛转头望了钱天佑一眼，他鼓起勇气站起身来，走到了钱天佑的身旁。钱天佑，我能不能跟你说说话？钱天佑专注下棋，对白璃洛爱搭不理。季远清挡住他下棋的手，跟他说道：哎，我可不想跟心情暴躁之人下棋。钱天佑丢下了棋子，起身不悦地看着白璃洛说道：走，出去吧。两人出门了，江云飞坐在钱天佑方才的位置，看着围棋盘说道：这盘棋谁输谁赢啊？姬远清伸手把棋局的局势一一指给江云飞看。这不早赢了吗？
要上前天又知道你让他，他定要跟你生气的。我若不让他啊，他的一手臭棋就没法下了。我来走走看。江云飞耳闻目染，晓得一些下围棋的办法，他拿着棋子跟纪远清下起了棋来。才下了三子，前天又和白丽洛就从外面进来了，两人间的氛围大变，完全不似之前那般的焦灼。江云飞奇怪地看着前天佑，又看了看白丽洛，反正啊，前天佑先开口道歉的话，那是铁定不可能的。起来吧，彭公子要继续下棋。让你。江云飞把位置让给了前天佑，回到了桌旁，跟白丽洛坐到了一块儿。和好了。江云飞低声说道。嗯。白迪洛点了点头，脸颊微红，还有些不好意思。你跟他说什么了？他怎么这么快就不生气了？你是不是跟他道歉了？没有呀。白迪洛端着茶碗喝了一口水，眼睛眨了眨，似乎有点心虚。那说了什么？白迪洛抿了抿唇，脸上就跟火烧云一般。也没说什么，就是哎呀，就是什么，我白丽洛凑近了江云飞的耳旁，悄声地说道，我牵他了。江云飞的眼珠子蓦地瞪大，这个白丽洛还真是真人不露相啊，居然还懂得英雄难过美人关这招啊，佩服，真是佩服，他还真是小瞧了这白丽洛了。白丽洛脸颊绯红，低声地说道，我是拿你当朋友才说的，你不许笑话我。绝对不会。烛火下，白丽洛的小嘴似樱桃，鲜红鲜红的，他低头羞涩地说道，其实他也挺好对付的，亲一下就好了。明日一早，前天佑和纪远清就要启程去柳州了，可是纪远清还是没答应让他跟着一块去柳州。一盏豆大的油灯正点着，江云飞坐在床边，看着来回走动收拾东西的纪远清，最后一次问道，明天你真的不带我去柳州吗？纪远清有条不紊地将自己的衣服折好，收拾进了包裹。哎呀，不能带。可是黎洛都跟着一块去，怎么我不能一块去了？哎呀，他是柳州人，此番去本就是顺道回家，性质不一样的。纪远清像是铁了心一般，对于江云飞的恳求就是不答应。江云飞气馁地脱掉了鞋子，翻身上床，气鼓鼓地盖好被子睡觉了。纪远清收拾好了东西，脱了外衣上床来睡觉。我吹灯了。他说了声，半起身要来吹灭油灯，刚起身来，整个人就让江云飞拽了回去。姑奶奶，我今天就把话放在这里，你到底带不带我去柳州？纪远清躺直了，声色不动地说道，哎呀，不带。江云飞望着他长长的睫毛，深不见底的黑眸，高挺的鼻梁，还有唇线分明的唇，脑子里不断重复着白丽洛说的那句话，亲一下就好。江云飞就像是着了魔一般，低头啪嗒一下，真的亲下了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26集。等他反应过来，自己也石化了。人家白丽洛跟前天佑是未婚妻的关系，是真的关系，他跟纪远清算什么呀？这啪嗒一下，性质就不同了吧。纪远清笑了笑，的一张脸英俊的该死。江云飞眨了眨眼睛，把身收了回来。你笑什么？纪远清止住了笑，但眉梢已经掩不住的往上扬。你不是说永远不会亲我吗？那你此刻在干嘛呀？江云飞眉头一拧，脑子难得转得那么快。你
你就是为了我这句话故意不答应让我去柳州的。嗯，季远清认真地想了想，算是吧。可恶！江云飞伸手掐住了季远清的下巴。你又该死地算计了我一次。我也没料到你真的会亲我一口啊。哼！江云飞手腕一用力，抬起了他的下巴，眯着眼睛说道：那你明天带不带我去？哎，带，当然带了，我哪敢不带啊。这还差不多。江云飞松开了他，躺回了自己的位置，终于能够舒坦地睡觉了。他躺直了，正要闭上眼睛，突然季远清的手放了过来，就挨着他的手，他的体温很高，热得就像是个火炉一般。江云飞又重新闭上了眼睛，意外的并没有移开手。翌日，江云飞起了个大早，收拾行囊。都怪你了，现在我收拾都来不及了。江云飞不仅要收拾行囊，还得嘱托李氏好好的照顾团子，还有腌制的酸菜，叮嘱李氏要把晒好的萝卜干腌制了，还得按时喂驴子小黑。嗨呀，实在有太多的事情要嘱托了。团子似乎知道江云飞他们要出远门了，一直围着他们打转。季远清梳好了长发之后就过来帮忙，把江云飞丢在床上的衣服一件件的叠好，放进了包裹里。嗨呀，你也不用那么着急，也不是很赶。哦，不急吗？前天有的小厮早就把马车赶到家门口了，这会儿正在院子里坐着，娘煮的早饭也快好了。好在季远清也知道帮忙，行囊算是赶在早饭前弄好了。吃过了早饭后，他们一行人乘坐马车远行，江云飞依依不舍地同李氏告别。李氏热泪盈眶地说道：远清啊，你好好考，争取考个举人回来，让你爹能扬眉吐气。哦，我会的。季远清眉眼镇定自若，对这次的乡试把握十足。李氏欣慰地拍了拍季远清的胳膊，旋即又同江云飞说道：可别忘了给娘买雪花糕。江云飞甜甜地笑道：记着呢娘，我让远清专门写了一张单子，肯定不会忘的。去吧，一路平安。李氏摆了摆手，江云飞和季远清转身往马车走去，正要踩上去呢，忽闻一声：哎，等等！大家举目望去，只见大伯父季明疾步地走了过来，身后还跟着季指挥和季远叔。江云飞和季远清停下来等着，季明飞快地走近，停下了脚步。哎呀，总算赶上了，这是我给你这次赶考准备的盘缠和一支笔。季明递上来一个钱袋和一支用木盒装好的笔。季远清未动，季明笑了笑说道：哎呀，你是我们季家第一个能去参加乡试的人，将来又是第一个得举人的人，以后我这个伯父做事有诸多不妥之处，还请多多见谅啊。这些呢，是我这个做伯父的一点心意啊。季远清还是不动，想必之前季明做的事情已经寒了他的心了。你这孩子。李氏上前伸手接过季明手中的东西。多谢大哥，我们家远清啊，定不会辜负你的期望，一举考中举人的。季明勉强地露出了一个笑，点了点头。季指挥和季远叔也赶紧抓紧机会同季远清说上几句鼓励的话。急着赶路，寒暄的话说完就罢了。江云飞和季远清上了同一辆马车，两辆马车出发往清溪村的村口驶去。江云飞和季远清正说着话呢，马车突然停了下来，他不禁奇怪地撩起车窗帘向外看去，
然而看到的只是张粘叶跌跌撞撞跑开的身影。江云飞黛眉微蹙，想来他应该是看见前面马车里的钱天佑和白璃落了，才是这样惊慌失措地跑开。哎，张粘叶他是来做什么的呢？江云飞正想着，马车又开始往前赶路了。他放下了车窗帘，同纪远清说道：我刚刚看见张粘叶了，只看到一个背影。纪远清靠在背后的软垫上望了过来。哎，让他早点看清事实也不是为一件好事儿。你别想那么多了，这件事啊不是你的错。哎，造化弄人。马车一直赶路，一直到了曲阳县才停了下来。前天又把他们领到了一家酒楼。先在曲阳县吃个午饭，睡个午觉啊，我们再赶路。一进酒楼，小二客气地迎了上来。啊，我们提前好几天出发去柳州，路上慢点也没事，免得身体舟车劳顿。进了酒楼，要了一个雅间，每人点了两道菜。小二飞快地传了菜名到厨房，没过多久，菜就一道道地上来了。前天又说道：在曲阳县的书院读书，每逢同窗一块吃饭呢，我们都在这家酒楼吃，所以跟酒楼掌柜熟识了，我的菜呢可以先做。吃完饭呢就去隔壁客栈歇息，午睡之后再继续赶路。赶了半天的路了，虽然坐在马车里，但是也都饿了，每个人都吃了满满的一碗饭。吃完了饭，先是钱天佑和纪远清各结的一半，两个人都很有默契，谁都不占谁的便宜。到客栈休息的时候，小二送来了热水，江云飞正要端进来，白璃洛偷偷摸摸地来了，招手喊了他出去。一直拉着下楼，躲到了客栈的后院里，才停了下来。你要干嘛？江云飞满脸迷糊。白璃洛咬了下唇，细眉紧蹙，说道：早上马车出清溪村的时候，张粘叶拦住了我们的马车了。我看见他的背影了，原来是拦了马车呀。他可说了什么？他好像是来给你们送什么东西的，但是拦的是我们的马车，见着我跟天佑，脸色一下变得煞白，跌跌撞撞的就跑了。江云飞的心里有点为张粘叶感到难过，可是又觉得之前纪远清说的是对的，早点看清事实未免不是一件好事。我找你来是想问问你，那位张粘叶姑娘是不是认识天佑？白璃洛目光真诚地看着江云飞问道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27集。江云飞愣了下。是认识。他们两个曾经是否？这个我就不清楚了，你问我我也不知道。可张粘叶不是你朋友吗？白璃洛的思路非常清晰，一下子拆穿了江云飞。这种事情啊，好朋友不知道才是奇了怪了。我真的不好说了。你若是真想知道，不如去问钱天佑，我可不知道他是什么想法。白璃洛的情绪顿时有点低落了。可天佑见着他，整个人都有些不对劲，很烦躁。虽然他表现的不是很明显，但是我能够感觉得出来。鉴于事实的基础，江云飞规劝地说道：哎，你莫要胡思乱想了，快去休息吧。后面还有很长的路要赶，我先走了。江云飞离开客栈的后院，往客栈房间走去，用热水洗了脸，在软软的床铺上躺着，只觉得颠了半天的腰骨终于放松了下来。坐马车真累，若是有船就好了。江云飞垂着肩头说道：这柳州啊，是有河的，但河连通的不是曲阳县这边的河，故而只能坐马车前往。所以啊，这就是你要去柳州游玩付出的代价。江云飞小嘴一撅：要是能去柳州玩，
就是骨头颠散架了我也认了。午时，小憩了一个时辰之后，退了客栈的房，继续坐着马车出发了。摇摇晃晃又颠了一个下午，傍晚时抵达了一个小镇，在小镇里一个破旧的客栈将就了一晚，补充了粮草之后，一大清早又继续出发。等抵达柳州城时已经是三日后了，这时天色已黑，江云飞等人住进了白丽洛家的别院。再过一日便是相识的日子了，赶了那么远的路，人早就累坏了，吃了点东西，洗了个热水澡，早早地躺下休息，一觉睡到了一日天亮，精气神才稍微地恢复了过来。就那么一日，相识在即，纪远清和钱天佑即便信心十足也不敢懈怠，该看书的时候依旧是看书的。把这些菜都撤下去，这几日得吃些清淡的，免得吃坏了肚子。白丽洛忙着掌控钱天佑和纪远清这两日的吃食。都给我小心些，若是吃坏了肚子，有你们好瞧的。哎，伙房的大厨们纷纷地应着，小工上前将桌上的辣菜端了下来。江云飞走过去瞧了瞧，桌上还剩十几道，有清蒸鳗鱼、老母鸡汤、鲍鱼、鳕鱼胶炖汤等各种营养有滋味的清淡菜。云飞姐姐，你觉得这些可以吗？白丽洛不好意思地笑了笑。我是第一次主持大局照顾人，心里没有底啊。如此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这些菜啊，纪远清也比较要吃的，况且考试期间吃得太饱，脑子容易困顿，到时候还怎么考试呢？江云飞伸手指了指那些大补的菜说道，把这些菜都端下去，这几日让他们吃清淡的家常小菜就行了。大厨的脸上隐约表现出了一点不满，啊，不知这位夫人所言的家常小菜是哪些家常小菜啊？大厨认为江云飞不过是一个乡村野妇，即便是长得美丽，可通身穿的戴的看着就是一个山村野妇。江云飞瞧出了大厨的意思，笑了笑说道，若是大厨你做不了，不如这几日我来做饭，你只需要把我准备的食材准备好即可。大厨的目光里充满了不屑，心里想着，哼，就山野村妇那点手艺能拿得出手吗？岂料一旁的小姐白丽洛兴高采烈地说道，好呀，早就听天佑说过你做的菜手艺极好，若是能让你负责做这几日的菜，我就真正放心了。白丽洛说完瞬间变了一张脸，极其严肃地看着满屋的下人，下令说道，以后云飞说的话就等于我说的话，谁敢不服从就自己收拾东西滚蛋，我们白家人不需要不听话的下人。哦，是。一屋的人纷纷地应着。江云飞撩了撩眉梢，原来这就是千金小姐的做派啊，跟乡下女子的做派完全不同。难怪钱天佑要千金小姐不要乡下女子，若换成了张年夜在这里，恐怕说不出白丽洛方才说的那番话。环境造就人物的性格，白丽洛的天真是因人而异的。快到饭点，江云飞由大厨带着去别院的伙房，白丽洛也跟在身边。我也想出一份力，可不能让天佑觉得我是多余的。之前对江云飞鄙夷且不加掩饰的大厨，这一会儿啊完全恭恭敬敬，就算心里不满也没敢表现出来让江云飞察觉。午饭时，江云飞做了一个清蒸鲈鱼、糖醋小排、茄汁大虾，清炒了一个青菜，顺便再做了一个蛋花汤，做法简单家常，味道鲜美好吃。白丽洛说好来帮忙的，结果就是拿着筷子对着刚出锅的菜夹了一次又一次。好了好了，再吃就没了，等开饭再吃。嗯嗯。
白帝落点着头，小嘴里还塞满了吃食。一旁的大厨见菜色不错，也拿着筷子夹了点尝了尝，味道可比他想象的好太多了，确实称得上好吃，比起他做的不见得会输。洪大厨，你这是做什么呢？洪大厨尝菜让白丽洛瞧见了，当即教训了他一顿。我都没得尝，你还敢在那里尝？小的就是慕名尝个味道。洪大厨笑容可掬地竖起了大拇指。哎呦，季夫人可真厉害啊，做菜比小的都厉害呢。不敢当，做个家常菜我还行，但是做那种大的菜我肯定不及洪大厨你。洪大厨听江云飞这么说，心里实在是舒坦。那是了，没几把刷子他怎敢到白家来认大厨呢？午膳摆在了别院花园的花亭里，坐在亭中，清风拂面，桂花飘香，景色十分的宜人。这些菜可都是云飞姐姐做的哟，都超级好吃，我们一定要吃光了。齐远清和钱天佑已经端着饭碗开吃了，对白丽洛的话，钱天佑回应道：你们家没厨子吗？怎么让云飞这个客人来做饭呢？我……白丽洛让钱天佑这句话挤兑的差点没哭起来，气得小手直绞着衣角，敢怒又不敢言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28集，江云飞连忙解释：啊，当然有厨子，还有几个大厨呢，可这不是就要考试吗？我怕大厨做的菜太好吃了，你们吃太撑，到时候脑子犯困，没法考试了，所以就主动请缨，在你们考试的这几日里我来做菜，等考完了，大厨们再动手做好吃的，好好犒赏你们一番。白丽洛委屈巴巴地说道：我只是想让你这几日吃得舒坦，想你去科考时能考好一些。钱天佑的面上有些窘迫，放下了筷子，咽下了口中的吃食，愧疚地说道：对不起，是我误会你了。白丽洛马上一笑，笑得月牙弯弯。你能知道我的一片心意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相识之日，纪远清和钱天佑早早地起床，先准备好科考时用的东西，吃过江云飞做的阳春面后，这才出发去贡院。江云飞和白丽洛留在了家里，这会儿啊，是四面八方的秀才一同到柳州参加秋闱，人数众多，再加上一部分家属的话，肯定很拥挤。反正家里离贡院不远，不如就留在家中等消息。这场考试要考三场，且是间断的考的，一连在柳州待了七日，秋闱这才结束。放榜之日，白家别院的上上下下都是异常紧张，甚至钱天佑的爹和岳父都一同到了别院里来等候消息。这也是纪远清和江云飞来了那么多日第一次见着他俩。啊，来了来了。白家别院的守门下人急急忙忙地跑进来通报。哦，走，快出去。一行人急忙出了宅子，往大门口一站。那位送喜报的官差敲着锣高声地喊道：喜报！尾音拖得老长老长。啊，请问哪位是钱天佑啊？在下便是。钱天佑立即上前。哦，恭喜您中了乙榜第24名，中了举人呐。报喜的官差将中举文书递至了钱天佑的手中。钱天佑望着手中中举的文书，惊得都不知作何反应了。他是真的没料到啊，自己竟然一次就中了。这些日子以来可算是没有白费功夫。哈哈，好好，来人，快打赏。钱老爷高兴的嘴都合不拢了，赶紧让身边的钱总管家打赏报喜的官差。白老爷和白丽洛也是高兴坏了，经商再富有也不及家中有仕途之人呢。
前天又高中了举人，那就等同于是官身了，将来的前途不可限量。官差收了赏银，拱手告辞。等等，前天又叫住了那名官差，问道：我们这儿还有一位在等消息，不知您这处可还有谁需要通报的？哈，不知这位秀才相公怎么称呼啊？纪远清。官差摇头：哦，我这里不曾有这位秀才相公的名字。众人一愣，这可不可能啊，就连钱天佑都靠了一个莫名险些落选。纪远清的实力一直是有目共睹的，他肯定会比钱天佑名次更高，肯定会高中举人呢。官差连忙又道：哦，可能是其他人报的戏吧。啊，多谢了。钱天佑拱了拱手，大松了一口气。啊，请稍等。纪远清走了上来，叫住了要走的官差大哥：能否告知在下前三甲的名字？报喜的官差得了丰厚的赏银，自然是客客气气的，当即就把这前三甲的名字报了出来，还笑着说道：哈，这三位可不得了啊，都是我们柳州官家的公子哥，平日里就在柳州颇有名气，能够考中三甲可谓是众望所归呀。前天又走了过来，拍了拍纪远清的肩头，口气轻松地说道：你别急呀，一定是报喜的官差还没到，你呀肯定在十甲之中的。纪远清面上笑了笑，眼底却没有笑意。啊，那我再等等吧。大家重新回到了大堂中坐下，等着下一位官差前来报喜。这边江云飞焦灼而强作镇定地等着消息，那边钱老爷和钱天佑的岳父大人白老爷高兴地高谈阔论，都已经把怎么庆祝的仪式给确定好了，先要上柳州最好的酒楼宴请亲朋好友，更要摆100桌的流水席请所有人来见证这桩喜事，还商议到了钱天佑和白璃洛的喜事，准备在年前就把这事给办了。说的白璃洛脸颊绯红，恨不得挖个地洞钻进去。前天又心不在焉，满心都在担忧纪远清的事。一上午都快过去了，怎么还没来消息呢？以纪远清的实力，他不可能落榜啊。来人呐！前天又终于按捺不住了，高声喊来了随从钱晓：你速去打听打听，取一份中了举的名单来。哎，钱晓应着赶忙去办了。钱老爷和白老爷早就按捺不住，这时已经离开了别院，要去同生意场上的老朋友说说这一件喜事。再等等，别急，肯定是路上耽搁了。纪远清勉强地笑了笑，点了点头。一盏茶的功夫之后，钱晓回来了，他走进来的步子有点缓慢。怎么样，名单呢？钱晓眼神闪烁地说道：啊，没法抄名单啊。那你总该打听出什么消息来了吧？没有。说，你在这卖什么关子呀？钱晓低下了头，老实交代：小的瞧过了，那上面没有纪秀才的名字，小的还怕看错了呢，特地让别人也帮着看了看，可确实没有。众人惊愕，这样说纪远清没考上？怎么可能呢？钱天佑第一个不相信，他是什么水平啊，纪远清是什么水平他一清二楚，怎么可能自己考上了而纪远清却没有考上呢？啊，想来是我写偏题了吧。哎，没事儿，三年后我再考便是了。不行，我定要去问个清楚，你怎么可能会考不中呢？前天又不信，打算去找他爹，让他爹找找门路，问清楚文章到底哪里有问题。哎，天佑，别闹了，结果既然下来了，说明我是技不如人，没什么好不相信的。可，哎呀，三年后还有机会，我可以等。纪远清走上前来，笑着拍了拍前天佑的肩膀，说道：
恭喜你啊，明年的春闱继续努力。前天又苦笑着说道，我自己什么样我还能不知道吗？考个举人已经很不容易了。哎呀，人的潜力是无限的，可不能妄自菲薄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29集。啊，公子啊。一个仆从走进了大厅，声音清晰地禀告道，啊，老爷问您等到消息了没有啊？若是等到了，便一块到柳州第一酒楼去，说是已经定好了位置，要在酒楼庆祝呢。我不去。前天又一口拒绝，自己兄弟没考中还庆祝个屁呀。这仆从为难。嗨呀，去吧，不必在意我的。哎，来这里这么久啊，云飞一直在府上没出去逛过，我正好趁这个机会带他出去逛逛吧。是啊。江云飞伸手挽住了纪远清的胳膊，笑着说道。早想出去逛逛呢，你们去吧，况且来的都是你们的亲戚，我们不认识也尴尬。前天又敲出了纪远清心里的不好受，便说道。行吧，那我们去了。转头又吩咐钱晓，钱晓你留下在一旁好生照顾云飞他们。不必了，我们又不是小孩，还能丢了不成？江云飞坚持不用钱晓，钱天佑只得作罢，随着钱老爷派来的仆从带着白璃洛乘坐马车赶往柳州第一酒楼。柳州热闹繁华的街道上，铺子鳞次栉比，行人熙熙攘攘。江云飞的目光望着走在身边的纪远清，出门以来他一直沉默地往前走着，眸光几近凝滞，完全看不出什么情绪来。他又低头看了眼牵着的纪远清的手，那只手好似冰一般，冰冷的都没什么温度了。他的心里一定很难过吧，从清溪村出发到柳州，他胸有成竹，踌躇满志，想着就算再比不得别人，至少也能捞个末等，中个举吧。可是现实狠狠地抽了他一巴掌，他那点引以为豪的聪明才智被击了个粉碎。远清，江云飞喊了声，纪远清目视前方没有反应。远清。江云飞拽紧了他的手，纪远清这才反应过来。啊，什么？江云飞挤出了一个灿烂的笑容。我们去吃一点东西吧，方才我路过一家面馆，想去试试他们家的面条好不好吃。啊，好。纪远清应着，任由江云飞拉着往面馆走。去的面馆是一家小面馆，但来吃面的客人可不少，老板是一对老夫妻，慈眉善目，热情待客。啊，两位吃什么面呢？江云飞往面馆里挂着牌子一看，果真是柳州啊，什么样的东西都有。那牌子上挂了阳春面、酸辣面、三鲜粉等等。来两碗酸辣面吧。江云飞给纪远清也一并拿了主意，这会儿他没什么胃口，酸辣的味道吃了开胃。哎，等等，马上就来。老板应着，立即拿了筷子夹了两团面团丢进了滚开的水里。坐下后，江云飞才发现街对面有臭豆腐，他连忙起身同纪远清说道，我去街对面买一碗臭豆腐回来吃。说罢，江云飞还向面馆老板借了一只碗，喜滋滋地跑去了卖臭豆腐的摊位。可是啊，等江云飞端了一碗咸辣的臭豆腐回来时，面馆里已经不见了纪远清的身影。我相公呢？江云飞一脸茫然地问着面馆老板。哦，方才出去了，往那边走的。面馆老板给江云飞指了下路。他放下了臭豆腐，再放下了六文钱，急步地往老板指的方向跑去。大街上放眼望去全都是人，逐一地看了，就是没有看着纪远清的身影。
江云飞沿着街道一路的往下走去，一直走到了街道的尽头，都没有看见纪远清的身影。人哪里去了？江云飞直喘着气，再望了一眼四周，还是没有看到纪远清。他只能够往回走，走回面馆。纪远清不是一个会把他丢下的人。半路上，江云飞终于看见了纪远清人了。这时，他正站在一个酒馆的门廊下。江云飞急步地走了过去，气恼地伸手推了纪远清一下。你跑到这里来做什么？连说一声都不跟我说。我知道你难过，可你也不能把我一个人丢在面馆里。我对这里人生地不熟的，丢了怎么办？出门的时候我哪有记录啊？江云飞训斥着纪远清，还把自己训斥出眼泪来了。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你？没考中举人又怎么了？等以后再考不就行了？就算你一辈子都考不中，我也没关系。我们的日子该怎么过还怎么过，我跟娘还能嫌弃你不成？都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了。江云飞的话还未说完，纪远清突然伸手一把将他拥入怀中，紧紧地抱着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以后再也不这样了。虽然没有考中时很难过，但是有你这些话我会振作的。好好读书，等以后再考，好好的撑起这个家。云飞吸了吸鼻子，他反省的倒还挺快呀。从他的怀里出来，脸颊红红的说道：以后你还敢丢下我跑出来一个人买醉吗？啊，买醉？纪远清愣了下，旋即看到一旁挂着的酒字，他不禁哑然失笑。他示意了一下手中的东西。啊，之前天佑跟我说过这家的茶叶蛋十分好吃，我想着来给你买呢，还以为会很快的，结果现成的卖完了，新的还在煮，就耽搁了一会儿。啊？江云飞窘了，这误会大了。他方才噼里啪啦说了那么一大堆，还说什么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的，哎呀，真是丢死人了。吃面去了。江云飞跺了下脚往前走去。再不回面馆去，面条都要糊掉了。纪远清哑然失笑，跟随在江云飞的身后，目光紧紧地追着他。虽然这次没有中举，但是也算是来迟了。努力了，虽然没有得到一个好的结果，但是也没什么遗憾。前天又在柳州还有许多的行程，江云飞和纪远清独自回城。当马车抵达梅花镇时，两人就下了马车，徒步回清溪村去了。两人背着包裹在山野小径上漫步。拐过这个山道，前面就是清溪村了。没准这会儿大伯父正领着全村的人在村口候着，等着好消息过去。你做好准备了吗？哎呀，对我来说面子什么无所谓的，可是让大伯父丢了面子，怕是少不了一顿训斥。我倒还好啊，就怕娘她受不了。娘可没有你想象的那么脆弱，她就是会心疼你，怕你难过。哎呀，走吧，该来的事啊总会来的。两人拐过了山道，眼前的视线豁然开朗，清溪村就在前方。两人眯了眯眼，往几百米远的清溪村口望着，果然见着村口人头攒动。纪远清苦笑：哎呦，还真让你说中了。感谢您的收听。230集。江云飞和纪远清还是走到了清溪村的村口。哎呀，大侄子，你可算回来了。哎，奏乐奏乐。一支敲锣打鼓的队伍从人群后走上前来，围着纪远清吹吹打打。纪明又兴奋地挥手：哎，快放爆竹，快放爆竹。
旁边的空地上，纪远叔立即点燃了一长串的爆竹，当即爆竹就噼里啪啦地响了起来。一时间，清溪村的村口热闹得不能再热闹了。终于，一切归于宁静。纪明欣慰地拍了拍纪远清的胳膊，眼眶似乎还有点泪花。我们纪家终于出了个有出息的人了。啊，恭喜恭喜啊。一众人等纷纷拱手贺喜。纪远清实在不忍毁了纪明的满心喜悦，可事实就是事实，容不得人掩盖。大伯，我没中。没中？你小子可是曲阳县县令亲自夸过的，说一定能中举，怎么可能没中嘛？你怕不是开大伯我的玩笑？啊，县令大人什么时候说过了？纪远清问。县令大人虽然说过，但是他从未对其他人说过呀，大伯怎么会知道呢？纪明说道。哎，前些日子我同县衙的师爷喝酒，他说的呀。哎呀，大伯，我真的没中啊。真的没中？纪远清摇头，纪明脸上的笑直接就隐去了。你小子真是，出去赶考还带女人去，难怪这么晦气，板上钉钉的事还搞砸了，女人误事啊。他看了眼身后站着的江云飞，怒声说道。纪远清忍受着自尊心受挫的难受。哎呀，是我自己学艺不精，跟云飞没关系。纪明冷哼了声，都这时候了，还帮着这么一个野丫头跟自己唱反调了。都撤了都撤了啊，散了吧，没什么好看的。纪明见围满了村民，高声地说道。纪明脚下生风，急急忙忙地走了，海口都夸下了，结果没中，真是丢脸，丢到姥姥家了。围成一堆的村民纷纷散开，一些向来和纪远清不对付的青年阴阳怪气地说道：“切，还以为多么了不得呢，没想到是个绣花枕头啊！”“嘿，庸才就是庸才，永远成不了天才。”“就是，地里刨食的还想中状元当大官，真是痴心妄想。”江云飞实在是听不下去了，冲了出来，凶悍地吼道：“说什么呢？没考中关你什么事啊？又没吃你们家大米，就算没考中也比你们大字不识一个的强，一个个就晓得在家啃父母的肉喝父母的血，还有脸说别人了。”这群人正是村子里游手好闲的二流子，平时看这个不顺眼看那个不顺眼，读书识字还考中秀才的纪远清是他们最瞧不顺眼的了。毕竟同样大，甚至纪远清还比他们小，凭什么他纪远清就高人一等，前途似锦呢？走，我们回家。江云飞拉着纪远清的手，拉着他一路疾跑回了家。刚到家门口，李氏早就在门口等着了，纪芷柔也在一旁。李氏满脸笑容：“方才听见村口有敲锣打鼓声，还有炮竹声，我就晓得是你们回来了。”娘，纪远清努力地想挤出笑容来，可是真的笑不出啊。哎，我没中。李氏听罢，脸上笑容未减。没中就没中啊，哭丧个脸作甚？快进屋去，给你们两个准备了酒酿圆子，吃了解乏。哎。纪远清轻声令着，满心的不愉快瞬间就散了。院子里，几人坐在桂花飘香的桂花树下，吃着酒酿圆子，什么烦心事都没了。烟熏缭绕的厨房里，金氏手忙脚乱的生火，蒸灶上刚做好了一锅馒头，烧的柴是湿柴，火没点燃，倒是烧了满屋子的烟雾。金氏被呛得猛咳嗽，一张白脸咳得烟红。纪芷柔走到厨房门边上，让烟雾逼得站在门口也走不进来。哎，吃的好了没啊？这都过了饭点了。
真不知道我爹看上你哪点了，连个饭都不会煮。快了，快！哎，这个柴是湿的，点不着。那你不知道砍干的柴回来吗？快点坐，我饿着了不要紧，可别把祖母饿着了，他老人家经不住饿。还吃。金氏想说让季指挥帮忙的话，卡在了喉咙里。他捡起地上的竹筒子，塞到了灶里，用力一吹，火终于烧了起来。金氏在厨房忙了好一阵，终于把午饭做好，端上了桌子。大房一家坐定，开始吃饭。一旁金氏抱着哇哇大哭的大宝，连筷子都没法沾到。金氏早就饿得前胸贴后背了，可孩子哭闹得厉害，她不得不先哄着。等婆婆孙氏吃完，金氏立即如获救星。娘，您帮我抱一会儿大宝吧，我好吃个饭。孙氏往后一退，伸手按了按腰骨。哎呀，最近我腰疼的老毛病又犯了，邻村的赤脚大夫瞧过了，说不能抱重物，更别说我这个胳膊，哎呀，也疼得厉害，实在是有心无力呀。哎呦，哎呦呦，哎，你看，又疼起来了。哎，不行了，我得去床上躺一躺。孙氏扶着腰，一阵的呼疼，回了房间。金氏看着孙氏离开的背影，半天没有合拢上张大的嘴，娘怎么能这样呢？早上她还瞧见娘去了三房家里，抱了一床的新棉被回来，那被子可比大宝重得多了。季明吐掉了口中的鱼刺，丢下筷子，拿帕子擦了擦嘴，看着金氏说道：娘年纪大了，为这个家没少操劳，你别什么事都叫娘做。我没有，我就是忙了一早上，饿得前胸贴后背了，抱着大宝没法吃东西，所以想让娘帮我抱一抱。咱娘有腰疼的老毛病，她腰疼怎么还能抱重物啊？你就不能哄睡了大宝再吃饭？饿一会儿怎么了？又不会死。季明不悦地丢下了手中的手帕，推开椅子扬长而去。金氏待了好一会儿，才让大宝的哭声拉了回来。大宝不哭不哭，怎么哄大宝就是哭个不停。只会啊，帮娘抱抱你弟弟，你弟弟就是饿了要吃奶，可我现在饿得慌，没奶喂，我可不会抱孩子。季指挥丢下一句话，逃也似的跑了。不用问季远叔了，他姐季指挥刚起身，他也跟着一块走了。金氏望着桌上空空如洗的菜碟，肚子里唱起了一出又一出的空城计，怀里抱着的娃娃还在哇哇大哭呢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31集。夜晚，季明躺在长椅上悠闲地吸着烟斗，金娇哄睡了两个孩子，沐浴之后才回屋来。他径直走到了季明的身边，侧身坐下。老爷。他的声音娇媚，听的人耳朵发酥。季明吐了一口烟雾，望了过来，说道：怎么了？妾身有件事要求你。怎么了？金娇幽怨地看着季明。你还问我怎么了？原先你跟我是怎么保证的？你说我嫁过来什么都不用做，只管跟着你享福，可是你瞧瞧我现在哪里是享福，简直就是……季明板着一张脸，脸色不善。我就想着能不能请个乳娘，让乳娘帮我看着孩子，我也好腾出时间理理家里的事，否则我做家务活的时候孩子没人管，万一出了什么事可怎么办啊？请乳娘那得费多少钱呢、啊、现在生意难做，赚的不多了，前些日子为了给你还赌债，我损失了多少银子。
你若是没惹回一堆赌债来，那我肯定让你过娇贵夫人的日子。锦娇顿时没了声了，当初主动来清溪村就是为了躲债，为此他还将九四和他家的祖宅都给卖了。可没想到的是，那些追债的神通广大竟是寻到了清溪村来。纪明怕事情闹大了，拿了银子替他还了赌债，这事才作罢了。纪明丢了手中的烟斗，伸手抓住了金娇的手，说道：睡觉啦。一日清晨，人还睡着，房门就被敲得一阵的响，纪指挥在门外大声地喊道：还不快起床做饭，快点，你娃都哭了，怎么还睡着？金氏起身来，看了屋外一眼，心中烦闷，身边的纪明还在睡着，他伸手一个推搡，把纪明喊醒了过来。你快看看你女儿，没大没小的。纪明翻了个身，继续睡觉。大宝小宝的哭声从隔壁屋传来，纪指挥敲门的声音更响了。快起来了。金氏坐在床边一动不动，任凭纪指挥把门敲得咚咚响。哎呀，吵死了，大清早的吵什么吵啊，你弟弟哭了你不知道哄一哄，真是没教养的东西，求你这样敲父母的门吗？纪明终于睡不下了，他掀开被子翻身下床，咣的一声打开了门，冲着门口的纪指挥大声地吼道。纪指挥被吼得一愣一愣的，身体往后一退，转身就跑。你这个臭丫头。纪明又骂了声，转身往屋里走去。金娇半伏在床上，娇滴滴地说道：真是一大清早，连睡觉都不能睡安稳了。我不都让你给请一个乳娘了吗？要是有乳娘，孩子们好好的，哪会像现在哭得这样惨？纪明在床边坐下，金娇赶紧靠了过去，她眼泪婆娑地说道：若是有了乳娘，我们每日早上就可以慢慢起床。纪明。孙氏踱步过来，往屋子里走。怎么你媳妇还不去哄娃？这哭声闹腾的，房子都要掀顶了。屋里头，纪明和金氏赶紧分开了，把衣裳穿整齐了。金氏娇嗔地瞪了纪明一眼，看吧，知道乳娘的重要性了吧。哎，马上就来哄。纪明拿了外套套上，赶紧往屋外走，还不忘催促金氏说道：快些。金氏好不容易梳妆好了出门去，想找纪明再说说亲乳娘的事。可是一出门就没见了纪明的身影，可把金氏给气坏了，他到底给不给亲乳娘啊？孙氏抱着小宝从屋里出来，一见着金娇赶紧走了过来，把小宝往金娇怀里送。快抱了去，小宝好像拉了，你快给他把尿布换了。哎呀，这气味简直太……孙氏把小宝塞到金氏的怀中，逃也似的跑了。娘，你先别走，我一个人忙不过来啊。金娇抱着小宝，瞬间就闻到了一股难以言喻的味道，他的胃里一阵的翻腾，干呕了几下。孙氏也不回头走进了他的屋里，临了还丢下一句话：快点把早饭做好了，真是个懒婆娘，别家媳妇早就起来把早饭弄好了。金氏气得咬碎了一口的银牙，他又不是这家的仆人，凭什么都让他来做呢？金氏给小宝换好了尿布，大宝又拉了，等全部弄好，自己累得晕头转向，哄睡了两个孩子又去做早饭，不做不行啊，他自己都饿得饥肠辘辘了。早饭上桌，原先不见人影的纪家人全都出现了。金氏心口憋着一口气，刚要坐下吃饭，屋子里的娃又开始哭了。还不去哄，孩子哭了。
孙氏一边大口吃着面条，一边吩咐金氏。金氏低头快速地吃了两口面条，这才放下筷子，起身过去哄孩子了。推开侧厢房的门，两个孩子哇哇大哭的声音扑面传来，哭得金氏心烦意乱，他伸手一抱起孩子，发现孩子又拉了。金氏低声呜呜地哭着，这简直就是来讨债的小祖宗嘛。哎呀，管不了那么多了，说什么他也要请个乳娘来，哪怕把自己的私房钱拿出，也一定要请个乳娘。金氏给大宝小宝换好了尿布，哄睡之后回到大堂吃饭。此时已经是满桌的狼藉，他那碗面条早就糊掉了。金氏在桌旁的椅子上坐下，拿起筷子继续吃那碗糊掉的面条。吃完了早饭，收拾了桌子，金氏背起一个娃，抱着一个娃，挎了个小包袱，出门去到梅花镇。等傍晚再回来时，金氏的身边跟了个身形矮小的中年妇人，头发梳得整整齐齐，衣裳洗得泛白，看着就是一个手脚十分利落的人。刚进家门，纪明的怒火就迎面而来。纪明阴沉着一张脸，怒声地骂道：这一整天的，你跑哪里去了？这人是谁啊？这是我请的乳娘，以后专门负责看孩子。我什么时候同意请乳娘了？怎么别人家的婆娘能自己看孩子，你就不能了？我们家哪有闲钱请乳娘啊？我卖了银耳环的钱用来请的乳娘，人家都是一个孩子，我两个孩子，还要干家里的家务，哪能一个人忙得过来？银耳环卖的钱能撑多久啊？最后不还是我掏钱？况且银耳环不也是我给你买的吗？哼，你一定要跟我算得这么清楚，家里又不是没银子了，况且银耳环你送我了，那就是我的了。你若是不掏钱，大不了我把以前你送的那些首饰全当了。行行行，反正我说不过你，快去做饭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32集。你现在就想到我了？我不做，要做你做去，我又不是你家的仆人。你这不是请了仆人吗？纪明指着乳娘说道。乳娘抱着孩子上前：老爷，我就是一个照顾孩子的，其他事情我不做。那还不如请个帮工来。金娇忍下了心中的烦躁，说道：我去做就是了，乳娘你跟我来。金娇带着乳娘去了客房安顿下来，然后自己去厨房做一家人的晚饭。若非欠了赌债还不起，她才不到这个穷地方来受这个鸟罪呢。金娇请乳娘的钱只够让乳娘带孩子哄孩子，其余的什么杂事也都需要金娇自己来。纪明因为被迫帮自己还了债，已经不像从前那样又送首饰又送金银的。金娇手里拮据，至于卖屋和酒肆的钱，那是他保命的钱，是不能随便乱用的。奶娃吃饱了没多久又拉了，乳娘唐嬷嬷手脚利落地替两个奶娃换上了尿布，然后一个抱在怀里哄，一个放在小床上哄。不一会儿，两个奶娃就睡熟了。金氏在一旁瞧着，心里舒畅极了。往日她可要哄上半个时辰，哄得手臂都抱累了，大宝小宝都还没睡着。放心，有我在这里，保证把两个孩子照看得好好的，绝不吵着你。我自然是放心的，大家都说了，你是镇上照看孩子最好的乳娘。金氏笑眯眯地说道。唐嬷嬷也笑了笑，她的目光往那堆换下来的尿布瞧了瞧。金氏立即说道：那您好好看孩子，我去洗了这些尿布。金氏很自觉，毕竟他是花了很少的价钱才请来了唐嬷嬷来，
每天照看奶娃实在是令他身心疲惫，他可不想再回到之前了。院子里，金氏从大水缸里舀了水，拿手搓洗尿布，他眉头紧蹙着，洗尿布的感觉一点也不好受。哎，我这里正好有一床被褥要洗，你拿着帮我洗了吧。季芷慧抱着一床被褥从屋里走了出来，丢到了金氏的面前。别在院子里洗，水缸里的水用完了可是要去溪边挑的，再说了就这么一点水哪能洗得干净。金氏顿住了，他抓起地上的被褥就往季芷慧身上一扔，口气生硬地说道，你自己难道不会洗吗？不会，以前都是我娘洗的，你不是嫁进来当后娘吗？不是要当一个好的后娘吗？那这床被褥你洗定了。季芷慧说完转身就走，又去把季远说的被单也给拆了下来，扔到了金氏面前的大木盆中。哎，在洗被子呀。孙氏正巧出门来，见着院子里的场景赶紧往屋里走。你等等，顺便把我的这床被单也一块洗掉吧。三床被单和被褥扔在了金氏的面前，金氏望着这被单欲哭无泪。啊，对了，还有。季芷慧又去屋里把脏衣服统统地抱了出来，同被单一起丢在了一块儿，嘴上还说，可一定要洗干净了，这些衣服都是我娘给我买的，可贵了。季芷慧拿手抓了抓长发，转过身往院子外走，打算去云飞嫂嫂家里玩一圈，顺便看看姐姐芷如。江云飞家正在炸芋头红薯吃，季芷慧一进屋就跟猫儿闻着腥似的径直地寻到了厨房来。哇，有好吃的。季芷慧伸手拿了块炸好的芋头丢进了嘴里，满口酥香，他一脸满足地说道，嗯，也太好吃了吧，我还要。江云飞给他拿了碗和筷子。哎，用这个小心烫。季芷慧拿筷子夹了一大碗，靠在一旁的桌子大口大口地吃了起来。怎么跟饿死鬼投胎似的，不是才吃了午饭没多久吗？李氏好笑地看了他一眼。别提了。季芷慧喷了满嘴的芋头沫，他赶紧咽下，这才说道，我那个后娘金氏位置没摆正，态度也不正确，每日做的吃食难吃的紧，我自然是没吃饱的。他没给你们姐弟俩甩脸子吧？李氏拿了根大筷子站在油锅旁，转过身来说道，他哪里敢啊，他以为他还是以前的金娇吗？自从我爹替他还了赌债之后，他可是日日夹着尾巴做人，如果还敢像从前那样颐指气使的，就不怕被扫地出门。他不是卖了宅子和酒肆吗？这么大一笔银子还不够还赌债？嗯，我不清楚，他来时就一个小包袱，没见着什么钱财。李氏把刚炸好的红薯捞出来放到了一旁的木盆里控油，笑着说道，没事说这些作甚，吃炸红薯吧。一屋子吃货闻香而上，江云飞特意给季远清装了一碗，准备送到书房里。自从上次落榜之后啊，季远清每日越发的刻苦读书了，甚至让江云飞陪他去梅花镇上的书铺买一板车的书回来，准备在这三年里博览群书，而并不是做一个耳目闭塞的读书人。哎，我去吧。李氏抢着要去，儿子不许打搅，都在一个屋檐下，一天都难得见上一回。嗯。江云飞把碗递给了李氏，李氏又多夹了一些红薯和芋头进来，这才端了碗离开。李氏一走，厨房里就是他们这些小辈的天下了，说话也有些肆无忌惮。云飞嫂嫂，堂哥还准备继续读啊？嗯，读书这种事肯定不能半途而废的。可我听说下一次乡试得三年以后呀，三年那么长，读书可是一笔不菲的开销，
我知道你会摆摊能赚钱，可多累啊，要是堂哥不读了，他就能撑起这个家了。摆摊是会辛苦一点，可我不摆摊的话，每日闲着岂不是很无趣？况且远清他也有帮人画单清图和抄书赚钱补贴家用，这两项收入也不低呢。所以我现在其实是累了就休息，闲着就出去摆摊。你可真乐观，我之前随你们去了一趟，那样鱼龙混杂的地方我可待不惯。江云飞笑了笑，拿筷子夹了块红薯吃。每个人的想法和观点都是不一样的，而且谁也说服不了谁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33集，季指挥在江云飞家待了大半天才回家去了。一进院子，见着他的衣裳和被褥还在木盆里丢着，而今是自己的衣裳和两个小娃的尿布则干净如新的晾在了竹竿上，都已经快干了。季指挥循着声音去了侧厢房，屋里金氏和乳娘唐嬷嬷正逗着大宝和小宝玩呢。这是什么情况啊？不是让你洗衣裳和被子吗？你怎么就洗你自己的，不洗我们的？季指挥叉着腰怒目而视，对金氏说道。金氏扶着大宝，脸上挂着笑容看了过来。啊，我洗啊，等会儿我就洗。你没看着你弟弟需要我看着吗？我这一时抽不开空来。再说了，我之前还把屋里上上下下打扫了一遍。而且马上又到晚饭时候了，我得做菜呀。金氏摸了摸大宝的后脑勺，又笑容满面地问道。你和远叔喜欢吃什么菜呀？娘给你们做。呸，你才不是我娘。季指挥吐了一口唾沫，凶巴巴地说道。你最好快些洗了，我的就算了，祖母要是回来瞧见了，有你好受的。金氏笑盈盈地望着他。我知道的，等我做了晚饭我就洗。季指挥得了回复，心满意足地回到了自己的屋里。乳娘唐嬷嬷看着季指挥嚣张地离开，忍不住为金氏打抱不平。这个小丫头片子也太嚣张了，你也该让她吃吃苦头，看看这个家是谁在当家。要知道他的婚姻大事可是掌握在你手上的。我哪敢管他呀，若他去村子里说三道四的，大家肯定信他不信我。金氏捏了捏儿子的小脸，岁月静好地说道。哎，我就只求我的两个孩子能平平安安长大，等老了能享清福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嘿嘿，夫人您心肠可真好。哎，不说了，我得去做饭了。金氏起身把手中的孩子交给了唐嬷嬷。拜托您看着孩子了，我知道您喜欢吃鸡蛋羹，今晚特意准备做鸡蛋羹吃。哎呦，那可真是谢谢了。金氏去厨房做饭，没过一会儿后炊烟就升起来了。金氏正炒着菜呢，突然外面传来季明的声音，他伸手扯乱了头发，更是弄了点锅底灰涂到脸上，这才急匆匆地跑了出来。怎么了？他眸子无辜，完全就是一个忙晕了头的可怜妇人。这一地的被子和衣裳是怎么回事啊？要是来客了，岂不是要笑话死我们家啊？金氏连忙抱歉地说道。啊，是我不对，我应该做快点的。这些是指挥的被褥，他已经来催过我了，可我忙着做饭还没时间洗，等做完饭了我马上就洗。还得先喂了大宝和小宝，到时候我再洗啊。季明蹙了蹙眉头，转身向季指挥的屋子喊道。季指挥，季远叔，你们两个给我滚出来。屋内一阵响之后，季指挥和季远叔从屋里跑了出来。爹，您回来了呀，您叫我们什么事啊？季指挥笑嘻嘻地说道。这些是怎么回事？被子和衣裳啊。
我知道，你们的衣服和被子为什么要让你们娘洗？你们都多大了，自己不会洗啊？平日在家什么事都不做，不帮着做饭，远叔还好些，至少晓得帮家里提水。你会做什么？就晓得找你娘的麻烦。你娘要照顾弟弟们，还要忙着家里的家务，你们做孩子的就不知道体谅一下你们的娘吗？噼里啪啦说了一大通，季明怒火中烧，脸都红了。原本是想孩子们不能那么快接受这个后娘，没想到助长了他们的嚣张气焰。季芷柔翅膀硬了，干脆不要这个家了。只会越发的嚣张，一天到晚就知道对长辈大呼小叫，越发的不像话了。她才不是我娘，我娘是冯梅香，是爹爹你赶她走的。季芷慧说着就哭了起来。她就是你娘，你们的娘早就嫁人了，不要你们了，以后谁敢再提起冯氏，我打断了她的腿。冯氏再嫁，季明的心中很不是滋味，总觉得自己戴了绿帽子。季芷慧一跺脚就想跑，季明连忙喊住：你走吧，走了以后就别再回来了，你要赶上二房和三房去打搅他们，我就马上喊媒婆来，让他给你随便找户人家嫁了算了。这句话威慑力十足，季芷慧立刻止住了脚步。他相信季明真的能够做到，他连娘都能够眼睛不眨的合离，说不定真的会随便打发自己的婚事。季芷慧满目含泪，肩膀哭得一抽一抽的。哎，好了，一家人别伤了和气，快吃晚饭吧，饭菜我已经做好了。芷慧她懂事的，她以后会帮着家里做事，你呀就别那么凶了。哼。季明冷哼一声，正要往屋里走，突然来了人，喊了季明出门喝酒。季明转身往屋外走去。自己吃吧，我回来之前这些事情都给我了了。金氏乐呵呵地说道。来吃饭，先吃饭。季芷慧和季远书让金氏喊到了大堂坐下，金氏则去厨房把饭菜端上，又喊了唐嬷嬷过来吃晚饭。桌上都是金氏在说话。金氏客气极了，努力地挽回她这个后娘在孩子们心中的印象。唐嬷嬷，您尽管吃，千万不要客气。餐桌上其乐融融，毫不温馨，直到突兀的一声响打破了这种祥和的氛围。院子里是怎么一回事？我的被子怎么还没洗，还丢在地上？金氏，金氏，你给我出来。金氏放下筷子起身出去。啊，娘您放心，我给您准备了新的被褥，您今晚会有被子盖的。然而孙氏二话不说，抬手就给了金氏一巴掌。谁要新的，我就要我自己的被子，让你洗个被子你都不放在心上，怎么，你是嫌我这个老婆子不该让你洗被子？自己的衣裳倒是晓得洗，我们的你就不洗。大堂里的季芷慧放下了筷子，拽着季远书出了屋子。祖母您可回来了。季芷慧抹着眼泪哭得可凄惨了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34集。芷慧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祖母，爹方才说要找媒婆来，让媒婆给我找个人随便嫁了。季芷慧哭得稀里哗啦，泪水都要把衣襟打湿了。岂有此理，这种事岂能乱来？爹爹怪我把被单让后娘洗，所以才这样说的。孙氏怒道。哼，
难道我让金氏洗被子，他还能把我赶出去不可？智慧，你别怕，祖母给你撑腰，以后只要我在这个家，你什么事都不用做。孙氏那双布满皱纹的眼睛狠狠地瞪着金氏。今日你不把这些被单和衣裳洗干净了，我马上让纪明休了你，让你滚蛋。我真的不是不洗，是没来得及洗。婆婆您要是不相信的话，我现在就洗。金氏一挽袖子，提了桶来，把这些被子和衣裳塞到了木桶里，然后拿了香姨子出门去溪边洗去了。哼，跟我斗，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孙氏冷哼。季智慧脸上浮起了笑来，他抱着孙氏的胳膊撒娇道：祖母，您待孙女真好。那是，我们季家的骨肉岂能让一个外来的女人欺负了。孙氏完全变了脸，可能忘了当初家中无钱无粮的时候是怎么眼巴巴地贴着金氏的。除却在书房中埋头苦读的纪远清，江云飞一家都在堂屋的灯下坐着。李氏和纪芷柔他娘安氏在研究着绣工，而江云飞和纪芷柔则拿了纪远清的围棋用来下了五子棋。下围棋江云飞是懂一些的，纪芷柔则完全不懂，所以啊，倒不如下五子棋好玩又学得快。入秋了，天倒没那么热了，时不时的刮一阵凉风进屋来，可是凉爽得很。二弟妹，二弟妹。趴在桌下的团子立马起身，冲着门外大喊。灯下几人连忙向屋外望去，只见院门口站着一个人，听声音不像是牛婶或者张姨。我去开门。江云飞丢下了棋子，应着门说道：等等，马上就来。团子紧跟在江云飞的身边，跟着他一块儿去开门。江云飞打开了门，怎么也没想到门外的竟会是金氏。更令人没想到的是，金氏还提了两个大桶来。大伯母，您这是？金氏不好意思地笑了笑。我有几床被子和几身衣裳没洗，去西边这会儿太黑了，想着你家有景，所以便到这里来了。进来吧。江云飞侧身，他总不能够把人赶走吧。金氏提了两个大桶进了院子，边走边说道：还得借一下你们家的大木盆，否则真不好洗。嗯，就在那墙角边上，大伯母你自己拿吧。江云飞往屋里头走，说道：我去给您点个灯来。不麻烦不麻烦，我摸黑就行了。这哪能呢，没个光亮怎么洗被子。江云飞去屋里点了盏灯，安了个纸糊的灯罩给金氏拿了出来。屋里李氏和纪芷柔也出去看情况。李氏看着他提了那么两大桶被子来，惊讶地说道：怎么不白日洗，现在来洗？嗨，白天忙着带孩子做其他事儿，就没来得及洗。婆婆她非要我现在就洗了，所以我也没办法，只得到这处来洗。二弟妹可真是打搅你了。哎，没事没事，正巧我也没事，就包着你一块洗吧。谢谢谢谢。金氏感激不已，谢了又谢。江云飞也说道：我就来给你们打水吧。忙碌了半个时辰，可算是把被子和衣裳洗了。金氏千恩万谢地提了木桶走了，江云飞他们倒是累瘫了。唉，这个金氏可真是好手段，跑我们家来洗，你说我们能光看着不帮忙吗？李氏累得瘫坐在了椅子上，一个劲地摆手。希望他以后别再洗那么多被子和衣裳了，再来我们家我可吃不消啊。唉，这个金氏可不是什么省油的灯，怎么祖母叫他洗他就洗啊。
那你祖母也不是个省油的灯啊。大房还真是形势复杂。秦氏提了两大桶洗好的被子和衣裳回家去了，晾在了院子的竹竿上，回屋去看孩子。乳娘唐嬷嬷把孩子照顾得很好，都乖巧地睡着了。再回他自己的屋里，竟然意外地没见到季明的身影。都这样晚了，怎么还没回家呢？不会是喝酒喝醉在别人的家里了吧？金氏收拾了堂屋的饭桌，烧了热水，洗了个澡，所有事情都忙完了，季明还是没回来。可金氏也寻不到季明的去处，没办法，只能够自个儿先睡了。一觉睡到天亮，旁边还是空的，昨晚上季明压根儿就没回来。哎，人到哪儿去了？金氏起身出门就见着季指挥，他说道：指挥啊，你去厨房帮我烧个火，等下我去给你们煮早饭。季指挥转身就往外走。我今日跟人约好了要去他家玩一天，就不在家里吃饭了，你自己去烧火吧。话刚说完，季指挥跑得连人影都没有了。金氏再气也没用啊，谁让他头顶上有个孙氏罩着呢？季指挥为所欲为，金氏的心里非常的不痛快。于是他去寻了一把锁来，拿锁把季指挥的房门锁上，让他晚上回来没地方睡觉，让他晓得晓得自己的厉害。等上了一天，天都黑了，季指挥才从外头回来。回来见着金氏也不喊人，径直地往自己屋里走。没一会儿，人又折返了回来，看着金氏横眉竖眼说道：我房间门上的锁是不是你弄的？金氏也不否认：是我弄的，我就是想让你长个教训，在这个家里不是你想干什么就能干什么的。这是我家，我为什么不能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？好，你非要跟我过不去是不是？你等着。季指挥转身进了季远叔的屋里，再出来时手里拿了把剪刀。姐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你冷静一点。季远叔赶紧追了出来，他二姐该不会是想跟金氏同归于尽吧？季指挥拿着剪刀大步地冲进了金氏的房里，打开了金氏的衣柜，从里面拿出了一件金氏最喜欢的衣裳，用剪刀刷刷的几下剪了个稀巴烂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35集。哎，你这是做什么？金氏冲了进来抢自己的衣裳。季指挥丢掉了手中的衣裳，又从柜子里拿出了一件刷刷的剪烂。让你锁我的房门，你再不把锁弄开，我把你所有的衣裳都剪了。金氏见季指挥如此气势汹汹的样子，赶紧找钥匙去把季指挥的房门打开。哼！季指挥趾高气昂，丢下剪刀扬长而去。唐嬷嬷心有余悸地拍了拍胸口。哎呦，你家这丫头可真是凶啊，得罪不起呀。金氏没说话，可望向季指挥的眼神格外的阴狠。哼，这个臭丫头以为自己是对谁发脾气呢？唐嬷嬷，有件事要你帮忙。哎，夫人，您有什么吩咐，尽管说。傍晚，季一鸣回到家来，见屋里没点灯，厨房里更是没有烟火味，饭菜的香味更是没有。人都到哪里去了？季一鸣大声喊着进屋。老爷。金氏悄然地出现在了侧厢房的门边上，只见他泪眼婆娑地望了过来。大宝他快不行了。什么？季明大惊，对于这两个老来得子，他还是很看重的。当初他完全可以不娶金氏，不为金氏还赌债，全都是因为这两个老来得子，他才会妥协的。
纪明大步走进了屋里，走到了摇篮旁去看看大宝的状况。容嬷嬷接受了金氏的眼神，立即告起了黑状：老爷，您可回来了，您那位大小姐可不得了啊，竟然给小少爷喂花生粒儿吃，小少爷这样的奶娃哪能吃这些呢，要不是我发现的及时，小少爷就要噎死了。金氏上前吊着眼泪珠子说道：都是我的错，我以为我是他们的后娘，该身负起教养他们的职责，今日只会出去一日不见人影，他出去也不同家里说，害得我担心坏了，我一时生气就拿了把锁把他的房门锁了，他捡了我好几身衣裳便也罢了，可他竟然想了这么个恶毒的法子来害大宝，让我伤心。老爷，这也是他清雪园的弟弟呀，他怎么能下如此狠手啊？大宝脸色发青，明显比小宝气色差了很多。你这个逆女！纪明的怒火滔天，顷刻间从心中涌了上来。他走出了厢房，到院子里拿了个竹条，就往纪指挥的屋里冲去。纪指挥，你给我出来！此时的纪指挥正在吃着油酥小饼干，纪明突然闯了进来，吓得他手中的小酥饼都掉在了地上，嘴里的部分都还没有来得及咽下。爹，你有事？纪指挥见纪明手中的藤条又惊了一跳，这是要打自己？他不过是捡坏了金氏两件衣裳罢了，有到至于动手的地步吗？逆女，还不给我跪下！纪明雷霆大怒地吼道。我为什么要跪下？爹，我是捡了金氏两件衣服不错，可您至于这么生气吗？大不了我拿我的零花钱给他买两身不就行了？逆女！纪明大骂一句，拿着竹条的手一动，竹条狠狠地抽向了纪指挥。纪指挥没有反应过来，薄如蛋壳的脸蛋被狠狠地抽了一道血印子出来。纪指挥捂着脸大声地哭着。啊，爹，你怎么能打姐的脸呢？纪远树闻声而出，刚好撞见了那么一幕。我指挥，让爹看看你的脸。纪明丢下了手中的竹条。你走开，你不是我爹，我变成丑八怪嫁不出去你就开心了是不是？纪明满脸的羞愧，他不过是想稍微打上一两下，可哪儿想直接抽到了脸了。女子的脸多么重要啊，若是纪指挥的脸留了疤，以后该怎么嫁人呢？纪指挥突然猛地起身来，用力推开了纪明，就往屋外跑去。在院子里撞见了等着看热闹的金氏，纪指挥狠瞪了他一眼，便急步地离开了，头也不回一下。纪指挥一口气跑到了江云飞的家中。指挥，你的脸！李氏见到纪指挥脸上那么明显的一道红印，惊得都要跳起来了，忙着说道：我去给你弄点药油来。李氏进到他屋里，拿出了一瓶擦伤口的药水。前些日子我不小心切到手，就是用了这个药油很快就好了。纪指挥一向强横，哪有人会让他受委屈呀？这会儿见着纪指挥眼睛红红，脸上还带了伤来，不禁有些诧异。江云飞问他：你的伤口是怎么回事啊？我爹打的，今日我出去张依依家玩了一天，晚上回家看见金氏把我的房门锁了，我让他开门他不开，我就拿剪刀剪了他两件衣服，不知道他跟我爹说了什么，我爹拿了根竹条就要打我。指挥，你也太不妥帖了，你剪他衣服作甚？不晓得等你爹回来了跟你爹说，看他还敢不敢锁你的房门。我就是气不过。哎，
这后娘跟妓女的关系本就不好处理，现在看来呀，你们两个是完全没有和平相处的希望了。我跟他和平相处绝不可能，他勾搭我爹，害得我爹娘和离了，他还想要我什么好脸色？季指挥倏地起身说道，我不能就这么认输了，我得回去让他好好瞧瞧季家究竟是谁的地盘。季指挥说回去就回去，毫不犹豫起身就往家里走了。哎，你这丫头，把这药油拿走啊。李氏追到门边，早就不见了季指挥的身影。季指挥回到家里，直接跑到了孙氏的屋里，要向孙氏告状，让孙氏替自己出这个头。祖母，你看孙女的脸都花了，要不是那金氏去我爹身边颠倒黑白，我爹又怎么会对我下这样的狠手？要是以后留疤了，我该怎么办啊？孙氏坐在灯下嗑着瓜子，撇过来看了季指挥一眼，说道，伤的是挺重的，可你也是活该。祖母，您怎么这么说？我不过是捡烂他两件衣服罢了，怎么就活该了？你莫要诓我。孙氏吐掉了口中的瓜子皮。我都晓得了，你气不过金石管你，就给大宝喂花生米，要不是他们发现及时，可就差点把大宝给害了。我什么时候给大宝喂花生米了？谁跟你说的？季指挥激动地用手拍了拍桌子说道，是不是金石说的？他为了冤枉我，他什么事情编不出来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36集，孙氏拍了拍季指挥的手，语重心长地说道，哎呀，接受吧，她已经是你后娘了，你再这么胡闹下去对你没好处的。难道你真想让你爹给你随便找户人家嫁了？祖母，您之前不是站在我这边的吗？季指挥紧紧地抓着孙氏的手看着他说，您现在怎么帮金氏说起话来了？我哪是帮他说话，我是为你着想啊。别倔了，在家好好待过两年，到时候找户好人家嫁了，你同金氏搞好关系，那就是在给你自己积福啊。孙氏一改常态，话里话外说的都是金氏的好话。我知道了，祖母。季指挥勉强挤出一个笑来，起身说，祖母，那我回去了。哎，去吧，最好是跟你后娘道个歉，没什么事儿是过不去的。季指挥前脚刚走，屋里孙氏就迫不及待地拿出一个包裹来，打开一看，里面装了好几个大银锭子。孙氏宝贝似的摸了好几下这些银锭子，这个金氏还真会收拢人心，知道他喜欢这些玩意儿，就送了好些过来。不错，比那个冯氏会做人多了。夜深，季明还在抽他那烟斗，抽得整间屋子烟雾缭绕。金氏刚沐浴了，穿着中衣进到屋来，伸手扇了扇烛火下漂浮着的烟。别抽了，都睡觉了，还抽得到处都是烟味儿，我还怎么睡觉呀？季明吐出最后一口烟雾，拿烟斗敲了敲桌边，把烟斗里的烟灰都给倒了出来，这才放下烟斗说道，指挥回来了。回来了，一回来就往娘的屋子里去了，也不知道说了什么，一出门来就恹恹的回自己屋里去了。哼，娘那是不随他胡闹，真是越大越不懂事啊。季明伸手揽过了金氏，脑袋凑了上去。金氏很享受，但是很快他在季明身上闻到了陌生的香味，这气味
金氏仔细地闻了闻，发现有浓烈香粉味的是纪明中医上传来的。这件中医啊，他昨日传出去的一直没换。纪明昨夜又是一夜未归。金氏好歹也是有经验的人，他岂能不知道其中的猫腻呀？当即便推开了纪明，说道：昨儿晚上你去哪里了？纪明一愣，没想到金氏会突然发难，他说道：不就是跟几个朋友聊生意去了？你也知道，我现在做的生意没之前赚钱了，所以跟他们吃吃饭，喝喝酒，顺便打探一下消息。少来，跟人喝酒吃饭，身上怎么会有其他女人的香粉味儿？你是不是外头有人了？哼，你可真是好样的，我才嫁给你几日啊，你就在外面又有女人了。什么女人？你别乱想了。纪明矢口否认。你闻闻你身上的味道，还跟狡辩。面对金氏的质问，纪明翻脸不认人。我们男人在外头做生意，去逛一逛窑子怎么了？我是缺你吃的了，还是缺你穿的了？纪明从袖中掏出一张银票，拍在了桌上。前几日你卖了耳环去请乳娘，这些钱你拿着，去买更好的首饰来。纪明，你出去乱搞，你还有理了？纪明冷笑了两声。你不就是我乱搞来的吗？啊，受不了就滚蛋，我也没求着你在这里。纪明起身，一脚把面前的凳子踹飞，理直气壮地离开了屋子，就好像是金氏做了什么对不起他的事情一样。金氏扑到床上一阵的痛哭，哭着哭着就没声了。他擦了擦眼泪，起身来把桌上纪明留着的那张银票给收了起来，随后关门吹灯睡觉。翌日一大早，金氏就起床了，他走到纪指挥的门外，大力地拍着门喊道：纪指挥，你给我起来，快起来做早饭。屋里纪指挥翻了个身，满脸的倦意和不耐烦，门外的敲门声还在继续着，吵得他有点不能安睡。纪指挥终于忍不住了，翻身起来，打开了门，说道：大清早的叫什么叫？叫坟啊！到早饭时间了，你该去做饭了。做饭？凭什么叫我去做早饭？你是没长手还是没长脚啊？金氏依旧面带微笑。昨晚上你爹说了，你也到了快出嫁的年纪了，可是在做家务事这方面上一点也不精通，未免你将来嫁出去丢了纪家的面子，你爹让我从今日起训练你做家务。我就不做。行，你不做的话，我这就去跟你爹说，你爹听了恐怕又得发脾气，一气之下怕是要找媒婆来随便给你许户人家算了。纪指挥紧拧眉头，想起昨天爹那样的凶巴巴的架势，顿时就怵了。不就是煮个早饭，我煮就是了。纪指挥哐的一声把门带上。纪指挥梳妆完后就到了厨房，金氏在厨房里等着，当即就使唤他说道：今儿个早上喝白稀饭，你先把米淘好了，加大半锅的水，然后再生火。哦。纪指挥丧着一张脸应着，拿了个小木盆，舀了一大竹筒的米往木盆里倒。哎，煮粥又不是煮饭，倒一半的竹筒就行了。纪指挥双目瞪着金氏，满心不愿听金氏的话办事，可又怕被胡乱嫁了，只能够先忍着，按照金氏说的去做。金氏端着木盆到院子里放着的那口大水缸里去淘米，金氏则悠闲地去侧厢房去看他的两个小宝。纪指挥的胸腔被愤怒填满了，他看着地上的泥巴，眼中闪过了一丝痛快，紧接着便蹲下身来，飞快地抓了一把泥巴丢到了木盆里，跟淘好的米混到了一块儿，
他赶紧端了木盆进厨房，一股脑地倒进了灶上的大锅里，然后盖上了木盖，接着去烧柴生火。金氏抱了醒来的大宝，晃悠到了厨房，见着季指挥乖巧地在看着火，抱着娃又晃悠了出去。季指挥一边烧火一边注意着锅里的情况，那一锅泥巴稀饭看得他胃里直翻腾。等这锅稀饭熬得差不多了，季指挥跑到金氏的屋外头喊了声，稀饭煮好了，我肚子疼，去一下茅房啊。季指挥丢下一句话，急冲冲地跑了，他害怕被逮着，不敢去二房和三房那里，就直接跑到了好姐妹张依依那儿去了。金氏喂了孩子后才从屋里出来，准备去厨房舀稀饭吃，揭开锅呀，差点没叫那一锅屎一样的东西给恶心坏了。季指挥，金氏的叫声响彻了整个祖宅，方才醒着的大宝小宝哇的一声被活生生的吓醒，吓哭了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37集。早上季明回来了，昨晚丢了面子，在村里的友人家中住了一宿。季明一进屋来，往桌上一坐，便喊道，早饭呢？这都什么时候了，怎么还不见早饭啊？来了。金氏就等着这一刻了，即便季明早上不回来也没事，他就把季指挥煮的稀饭留到季明什么时候回来给他端上。金氏端着那一碗像屎一样的稀饭放到了季明的面前，还一本正经地给季明配了两碟咸菜。这是什么啊？季明的声音猛地沉了下来。你这是故意的是不是？金氏故作无辜地说道。什么故意不故意的，这可是你的宝贝女儿指挥给你做的，说是要让你多吃些，到时候好有力气打她。你这个死丫头。季明端起那碗稀饭狠狠地砸在了地上。金氏就当没看见，往侧厢房去看娃，可别像之前一样再吓着了。季指挥在张依依家玩到了午饭的时候，张依依的祖母张老婆子是一阵的阴阳怪气的讥讽，说她有好吃好喝的不吃，跑到他们家吃糠咽菜来了。季指挥心高气傲，可受不了别人那么挤兑，当即就离开了张依依家。反正已经过了一上午了，他可不信心是这满肚子火还能留到中午来，就算有火气他也是不怕的，反正他也按照金氏的要求去做了，至于做得好与不好就全看天意吧。季指挥回到家中，吃饭的时间不见大堂有人吃饭，也不见厨房有菜香味，他想着肯定是金氏为了那事跟自己置气呢，连午饭都不做了。他想着反正还有几块小酥饼，吃上了几块应付过去就得了。季指挥刚走到他房间的门口，手还没碰到门呢，突然听见大堂门口一声大喊，姐快跑。季指挥还没来得及反应呢，他的门猛地被拉开，季明的人就在屋子里。季指挥整个人被拽进了屋子，细细的竹条劈头盖脸地抽了过来，抽在薄薄的衣料上，火辣辣的疼。房门被关上了，季指挥躲都没地方躲，这一回啊是结结实实的挨了季明一顿的竹笋炒肉。外头季远叔还想来拦着，金氏死死地拽着他，还假模假式地说道，哎呦，你过去也没用，只会连累的你一顿打。你姐实在太过分了，平时对我嚣张也就罢了，这回惹到你爹头上去了，挨一顿打已经是轻的了。季明把细竹条抽断了，这才作罢，摔了门出来，看着金氏和季远叔冷哼了一声，甩了袖子就往外走。啊，姐。季远叔连忙冲进了屋里。季指挥缩在墙角落里，双手抱着头一个劲地发抖，嘴里还嘟囔着说道，
不敢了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姐。姬远书走了过去，伸出手亲触了一下姬芷慧被抽得一条一条血痕的胳膊。姬芷慧反射性的一阵疼得大叫。心是瞧着这一幕啊，眼底是掩藏不住的得意和痛快。哼，臭丫头，跟我斗你还嫩了点呢。姬芷慧变了个性子，祖宅的院子里再也没有他嚣张的说话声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他勤快的背影。不用金世涵，他也会烧火做饭，吃了饭还会洗碗，甚至都会洒扫院子，还主动的替全家人洗衣裳。江云飞到祖宅给他送药油，见到这样一幕简直是惊呆了。季芷柔坐在院子的小板凳上搓洗衣裳的背影，让江云飞都感觉有些错觉了，他还以为是自己曾经看见的季芷柔呢。江云飞跨过门槛喊了一声：芷慧。正在搓洗衣裳的季芷慧身体猛地一僵，他抬起头来，脸上那道疤痕已经变成了暗红色，就像是一条狰狞的大蜈蚣一般。季芷慧咧嘴一笑：云飞嫂嫂，你怎么来了？江云飞递过了手中的药油，跟他说道：我来给你送药油，我娘说擦药脸上的伤会好快一些，而且不留疤痕。季芷慧起身，水上的水渍就在裙摆上擦了两下，他伸手接过了药油，笑着说道：替我谢谢二婶，她人真好，嫂嫂你人也好。江云飞看着堆了一大堆的衣裳还有一些鞋子，不禁问道：你怎么了？你之前不还说家里的事情你一点也不会做，现在怎么？季芷慧笑了笑，笑得有点勉强：帮家里做点事儿也是应该的，那是我以前太不懂事儿了。唐嫂，是你来了。季远说拿了把扫帚从屋里出来，见着江云飞脸上涌出了笑容：里面坐吧，我给你去泡壶茶。不用了，我就是来给你姐送药油。哎呀，你难得来一次，多坐一会儿嘛，况且我姐也想你多留一会儿。季远叔说道，一旁的季芷慧也点头：坐一会儿吧，到我房里去坐，等我洗完这些衣裳想跟你说说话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38集。江云飞犹豫了一下，家里好像没什么事儿，于是点头说道：行。在季远叔的带领下，江云飞进了季芷慧的屋中，在靠窗户那张小桌旁坐了下来。金氏在屋里看着孩子，听见院子里声音来看了一眼，正巧看见江云飞进屋的身影。你等等，茶马上就好。季远叔立刻转身出门，一路小跑进了厨房。江云飞四周看看，打量着季芷柔住的这间房间，还是挺宽敞的，一间大房在窗户下放了一张小桌，又另有衣柜和梳妆台，比起原来住的地方啊，那是好太多了。现在住的地方很多东西都是后来添置的。哟，是侄媳妇来了呀。突然一声响，江云飞连忙回首，见着门边站着穿着艳丽的金氏，不得不说是个漂亮女人，可问题是作风不正。一瞧着她，自己不禁就想起那天晚上金氏是如何不知廉耻地勾搭姬远清的。可是为了不让这事闹大，不牵连到姬远清，硬是把这事瞒了下来。金氏走进屋来，在江云飞的身侧坐下，他满脸热络地说道：侄媳妇还是我嫁过来头一回来家里做客吧。哎，怎么不见我那俊侄儿？听说他前段日子去考举人，结果没中，心里肯定是难过的吧。该上我这里来，也让我和他大伯好好宽慰一番啊。江云飞皮笑肉不笑，
宽慰纪远清。大伯见着纪远清不说些讥讽的话，心里还不痛快呢。至于这金氏，谁都知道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金氏忽地伸手抓住了江云飞的手，抚摸着说道：哎呀呀，这皮肤可真嫩，果然是小姑娘呀，平时可有什么保养的法子说来给大伯母听听。哎呦，这一身白嫩皮子可招男人喜欢了，我那侄子可喜欢得不行了吧。江云飞听这话胃里直犯恶心，用巧劲挣脱了金氏的手说道：啊，大伯母，时候不早了，也到午饭时候了，家里还等着我做饭，我就先走了。江云飞连忙起身离开。纪远叔这时端了泡好的茶进屋来，见着江云飞要走，说道：哎，堂嫂，这么快就走吗？我刚泡好茶呢。是啊，这么着急走做什么？金氏拽着江云飞强行坐下。来坐下，我们再喝点茶说说话。纪远叔端了茶进来，给江云飞倒好茶，说道：啊，这是我从爹房里拿的西湖龙井，你尝尝，味道肯定比你平常喝的茶要好。哦，西湖龙井。金氏的眼角抽了抽，这个茶叶纪明可宝贝着呢，谁都不能碰的，这小子竟然去偷了西湖龙井茶来泡，真是。多谢。江云飞感激地说道。哎，对了，我那还有些吃的。纪远叔转身又离开了，再回来时手中端了两个碟子，一碟是豌豆黄，另一碟是油炸花生。嗯？金氏眼睛瞪了瞪，这不是他送给孙氏笼络孙氏的吃食吗？孙氏还真是疼爱孙子，竟把这些吃的都给了纪远叔。再吃点这个吧。纪远叔放在桌上，憨笑着挠了挠头。也不知道你喜不喜欢吃这个。谢谢，我喝茶就行了，不用弄那么多吃的招待。那怎么行啊？纪远叔没走开，反而在一旁的凳子上坐下，看着江云飞说道：你难得来我们家一趟的。江云飞尴尬地笑了两声，目光往外望了望，希望纪芷柔快点洗完衣裳，能够进屋来跟自己说清楚事情，这样自己也好走啊。眼前的金石，他实在不想跟他再说下去了，三两句话就要提到纪远清，生怕人不知道他的心思一样。至于纪远叔嘛，实在是怪，干嘛突然那么殷勤呢？殷勤就算了，送了吃的也该礼尚了吧，毕竟要避嫌的嘛。哎，堂嫂，你今天不去梅花镇摆摊吗？纪远叔还是很啰嗦地说道。不用，这几日休息。来，吃这个，专门给你准备的。纪远叔把装了豌豆黄的碟子往前推了推。哎，你尝尝，味道真的挺好的。金氏不动声色地将一切尽收眼底，平时没什么话，对什么事都不上心的纪远叔今日怎会如此的主动呢？江云飞没办法，只得拿了块豌豆黄尝了一口。嗯，确实很好吃。我就说你会喜欢吗？金氏眉梢一挑，不是吧，这是堂弟喜欢上了堂嫂了，嘿，还真是有意思啊。哎，再吃点花生吧，很酥脆的。啊，谢谢，我会吃的，你不用那么客气。纪芷慧终于洗完了衣裳，她进到屋来说道：啊，不好意思，让你久等了。纪远叔和金氏坐着还不动，纪芷慧说道：你们说了这么久，该说的话也说完了吧？说完了，今日真的辛苦你了。要不是你帮忙洗衣裳，我哪有这闲工夫在这儿坐一会儿。先不说了，我得回去看孩子去了。金氏起身，他边说着边往屋外走。哎呀，真不知道他来干什么，非要拉着堂嫂说些乱七八糟的。你也出去吧。纪芷慧对纪远叔下了逐客令。姐，为什么呀？
不为什么，出去吧。姬指挥把姬远书赶了出来，屋子里就剩下他和江云飞两人了。你有什么事要跟我说啊？姬指挥走了过来，抓住了江云飞的手，哀求着说道：云飞嫂嫂，我知道你神通广大，是个有本事心地又好的人。还行吧。江云飞被夸得有点不自在了。求你帮我去找我娘好不好？找你娘做什么？我想你替我带一句话给她，就说请她看在我是她女儿的份上，帮我找户可靠的人家许了。江云飞惊呆了，万万没有想到季指挥会说这事。你都还未及笄，现在出嫁是否尚早啊？江云飞晓得这个时代的姻缘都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，爱情什么的很多人都不懂。做媒不奇怪，奇怪的是季指挥才不过14呢，现在就寻人家嫁了，未免言之过早吧。季指挥叹息了一声：我也是被逼无奈，我爹最近像是被那金氏下了蛊一样，对我越发凶了。你瞧我手上的伤，就是我爹打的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39集，季指挥撩起了衣袖，看见满是伤痕的胳膊，低泣着说道：我爹还时不时拿我的姻缘大事威胁我，说我要是再不听金氏的吩咐，就找媒婆来随便挑户人家嫁了。江云飞看着季指挥胳膊上触目惊心的伤痕，心惊地说道：大伯父怎能如此，实在太过分了。嫂嫂答应我，你去帮我找我娘好不好？可是我毫无头绪，如何去找啊？江云飞有些为难。我若是不知道具体位置，岂不是大海捞针？倒不如你去求求你姥姥，或许他们心软会告诉你呢，届时我再帮你去寻你娘便是了。季智慧摇了摇头：我姥姥他们不知道，我娘嫁去了哪里只有我舅舅知道，可是他心肠冷硬，我怎么求都没用。江云飞想了想说道：我只能说尽力帮你去找找看，并不能保证一定可以找到。码头上来我面摊吃面的食客是梅花站四处的，我到时候拜托他们打听一下消息，看能不能问到什么。季指挥喜不自胜，抓着江云飞的手谢了又谢：将来若是有机会，我一定会好好报答你的。事情还没办成呢，等事情办成了你再谢我也不迟。江云飞跟季指挥说完了话，准备回家。季远书在院子里坐着，见他要走，连忙起身说道：哎，嫂嫂，你这就要走了吗？怎么不多坐一会儿啊？不如在我们家吃个饭再走吧。不了不了，我娘还等我回家做饭呢。金氏闻声也到了门边来，喊着说道：留下吃个饭吧，正好今日宰了一只鸡。还是不了，大伯母，我就回去了。江云飞几个箭步出了大门，离开了季家的祖宅，往家里走去。回到家后，江云飞把季指挥求助的事情同李氏说了，征求他的意见。娘，你觉得我这事儿答应的对不对啊？李氏缠着线筒说道：你帮着传个话就行了，其余什么事情别多做了，否则弄成了什么误会还落得埋怨。嗯，我晓得了。江云飞提前结束了休沐，去码头上摆摊。季远清看书的地方也从家中的书房搬到了码头了。江云飞拜托了张磊和他的兄弟们各自回家向婆娘打听，看屋子里进来是否有人续弦，人是哪儿的，叫什么名字。第二日他再出摊时，张雷大哥和他的兄弟就带来了消息。原来季指挥的娘冯氏嫁到了一个叫做山沟村的地方，就在梅花镇的附近，离得并不远。
江云飞立即让张雷大哥的兄弟传话，让冯氏到码头上来见季指挥一面。为了能够让季指挥出门，江云飞特地去跟金氏说了几句好话，这才得到了他的首肯，同意让季指挥出门。天气阴沉，秋风萧瑟，有点滴的雨飘洒了下来。季指挥惴惴不安地等待着，稍过一会儿他就要问江云飞和季芷柔。我娘会来的吧？她不会不管我的吧？肯定会来。江云飞给他肯定的回答。山沟村离这里不远，况且我们有一天的时间等你娘来，她肯定会来的。然而一直到了傍晚也没有见到冯氏的身影。江云飞还特意去向张雷大哥的兄弟确认是否把话带到，张雷大哥的兄弟说他婆娘确实把话带到，他不会来了。季指挥满脸的绝望，他不要我了。他捂着脸哭泣着说道，我是不是很不招人疼，所以他们都不要我了。不会的，或许是有事耽搁了。江云飞和季芷柔连忙安慰他。对啊，肯定是有事耽搁了。季芷慧哭了一阵，又不哭了，他抹了把眼泪说道。哭也没用，看来我只能靠我自己了。爹若是敢随便把我嫁了，我大不了跳井就是了，不过就是一条不招人疼爱的贱命罢了。感谢您的收听。第240集。天色已晚，帮助季指挥寻母无果，江云飞等人回家了。一进院子，发现家中来了不速之客，正是新任大伯母金氏。她穿着一袭紫红色的轻纱薄裙，坐在院子的石桌上。见江云飞他们来了，故作惊讶地说道，哎，指挥呢？怎么没跟你们在一块儿？我是特意来寻他的。金氏虽然这么说，可那火辣辣的目光却不住地往纪远清的身上打量。江云飞气恼，这个金氏分明是上门勾引纪远清来了。他回家去了，大伯母你要寻他得回去寻了。江云飞从面摊的桌面上拿来纪远清的两三本书，推到了纪远清的怀里，说道，你还是先去书房看书吧。哦，我先。让你去你就去，面摊我自己会收拾。纪远清拿着书点点头，转身就进了书房。哎呀，这么勤奋呀，马上就要吃晚饭了还要去看书啊。金氏说着跟在了纪远清的身后。我去看看你这书房长啥样。大伯母。江云飞一把拽住了金氏，笑着说道，我们家远清看书的时候不喜欢人打搅他，就连我娘都不行呢，你这样贸然去打搅他，万一发火就不好了。金氏娇媚一笑，也行，那我便不去打搅了。大伯母在这里，两位堂弟岂不是没人照顾？有乳娘呢。金氏坐在石凳上，瞧着忙来忙去收拾面摊的江云飞和季芷柔两人，感慨地说道，真是苦了你们两个丫头了，整日风吹日晒的出去做生意，还要跟那些三教九流的人打交道，真是辛苦了。大伯母说哪里的话呢，这活计不辛苦，比干田里的活轻巧多了，且那临着梅花镇又好玩，又有很多好吃的东西。什么三教九流的人更是夸大其词，不过都是些附近村子里种田的人去搬搬东西赚钱补贴家用。江云飞歇了一口气，同金氏笑了笑，况且有远清陪着我一块儿，我还用怕什么。他总得去书院上课呀，书院修木快结束了吧，到时候他不在，你要是有个万一。码头上行人来来往往的，怎么可能会有万一呢？
知道大伯母你担忧我，可我是真的没事儿。那倒是我多心了。金氏目光轻轻的移落到了一旁纪芷柔的身上，笑着说道：芷柔啊，咱们也是好久没见了。纪芷柔略微笑了下，便收住了笑意，继续忙着手里的活。金氏依旧望着他说道：你不必这样拘谨，你是个懂事的，比芷慧懂事多了。前些日子我跟你爹商量过了，你要是在外头待不下去了，就早些回来，就算带着你那疯子娘一块儿，我也是不介意的。纪芷柔拿抹布擦板车的动作猛地一顿，随后起身丢下了手中的抹布，眉目冰冷地说道：你说谁是疯子呢？莫名其妙跑到这里来说一通废话，是不是欠教训啊？江云飞忍不住地在心里给纪芷柔鼓掌，厉害了芷柔啊，竟敢这么霸气地直接呛金氏啊。金氏觉得十分的好笑。我说这些也是为你好，你说你有家不归，天天像这样赖在二房家里，就不觉得自己碍眼？你这样可真是给你爹丢脸。你不知道你爹天天为了你夜不能寐的，连饭都吃不香，你这个不孝女都是你害的。纪芷柔紧咬牙关，恨不得手撕了金氏。他有什么资格在这里说三道四的，不过就是个扶正了的姘头嘛。但是江云飞拦着他也不好发作。大伯母，您说这些未免太过分了一些，芷柔她住在我们家那是理所应当的，毕竟她在我这里帮工，我当然要提供她吃住，每个月也给工钱，她住在这里是合情合理的。至于她为什么不回去，方才您说的这些话，若是她回去天天听着，倒不如不回去了。哎，你怎么说话的？我作为一个长辈，说教几句小辈怎么了？大嫂啊，我们家可不这样说教小辈。这时李氏从厨房里跑了出来，笑着说道：哼，说话呀可没你这样难听的。纪芷柔的亲娘安氏随着李氏一块儿走了出来，她大步走过来拽了纪芷柔到身后，瞪圆了一双眼睛看着金氏，把金氏看得直发毛。哼，得了，话不投机半句多，家里还有孩子在等着，就不做了。金氏起身扭了腰离开。李氏看着他走掉的身影不明白，说道：哎，真不晓得他来这里干什么，就来院子里坐一坐。江云飞苦笑，金氏可就是奔着您的儿子来的，要不是自己拦着，金氏恐怕早就到纪远清面前搔首弄姿去了。得了，别同这个金氏一般见识，晚饭做好了，洗手吃饭吧。金氏回家去纪芷慧的屋里喊她做晚饭。如今纪芷慧乖巧了不少，那么听话，既然如此，为何不多使唤一下她呢？金氏推开了纪芷慧的房门，发现纪芷慧不在家中。奇怪，不是说回家来了吗？人呢？金氏正准备离去，忽而听到隔壁房里有动静，那屋子是纪远叔的。金氏品了品眉，正准备离去，忽然听到一丝怪异的声音，他的好奇心不由被勾了起来，人往纪远叔的门走去，伸手猛地推开了房门。啊，你干什么？滚出去！纪远叔连忙伸手扯过了被子，一张清秀的脸上布满了怒容。你给我滚！金氏一阵冷笑的扭头走开，还以为是干嘛呢，原来是长大了想女人了。哎呀，还真是害羞啊，脸都红透了。金氏没有寻到纪芷慧的身影，但瞧了那么一出好戏，心里舒畅，便哼着小曲儿自己去厨房做饭了。晚饭做好，天也黑了，大的不见人影，小的也不知去了哪里。金氏走到了院子里，看见纪远叔屋中点着灯，嬉笑了两声，
这小子怕是为了之前的事还在怪不好意思的呢。纪远叔，晚饭做好了，快出来吃。金氏去敲了敲纪远叔的房门，房里的灯瞬间熄灭了，里面毫无声响。不吃就算了，饿肚子的滋味可不好受。感谢您的收听。